各位好，感谢大家继续看我们的你所不知道西语言。那我们在这一次的讲座，想要跟大家探讨，记忆体管理，还有说记忆体对齐以及相关的硬体特性，尤其是记忆体的行为。好，那这个讲座需要至少两个方向，一个是从你对指标有足够的认知。另外一个地方是你要很清楚说一个所谓的 function code 它背后的成本，它绝对不是只是function A 呼叫 function B 这么单纯，而且你背后要知道说它其实背后有很多像执行时期的这种像 stack 啦、heap 啦，甚至你要可以知道说像malloc 跟 free 这些实际上它是怎么去实做，以及说在使用过程中我们需要做哪些考虑。好，那这也是我们在这一次讲座想要特别跟大家探讨的。那我们可以看到说，在这个这次的讲座呢，就是像我刚刚提到哈，我们需要至少两项背景知识，然后带着大家来回顾一下。那我们在指标篇里面有提到说，C99 啦，或者 C1 也好，它的在规格书里面有提到这个意思哈。这很有意思，就是说呢，事实上就是帮说这个，pointer to void 跟 pointer to character 啊，character 至少保证有一个 byte 啊，那在这 C 语言里面的规范是这样。那你可以看到说，不管是 pointer to void 或是 pointer to character 啊，它其实都有怎样，都会有一致的这种呈现方式啊，以及它的对应的 alignment requirement 啊，这是你在规格书会注意到这种有提到这个 alignment 啊。那在我们细讲之前呢，我们先来看哈，在同样在规格书呢，在6.3.2.3啊，他们有提到这件事啊，就提到什么呢？就是说提到转型啊。那转型呢，有一个很重要要求是什么呢？就是好，比方说从 A 这个形态转成 B，那 B 能不能再转回到 A？好，这是我们要去特别去考虑的。好，我们来看一下这边有个例子哈。这边可以看到说，这边有个 INTPTR 啊，就是从名字大概推敲出来它在做什么哈。它是 pointer to integer 啊，那它有个初始值。那接着呢，我有一个 pointer to void 啊，这里啊 pointer to void。然后呢，它事实上呢，就是我们有一个 address of 的 operator 啊，我们就把它地址把它取出来。好，然后呢，我们可以预，如果说我们在这第三行做这件事，好，那基本上这件事看起来很单纯嘛，就是配置记忆体，好，但是我们可以看到一件事哦，这个程式码本质上它是有问题的，好，所以接着我们就来解读，好，这边程式码的问题在哪？好，第一个呢，就是说，如果呢你只是把它转型，好，像这边来讲，好，就是把这个东西转型，好，这是怎样？这是合法的。但是接着呢，你把这个 pointer to void 啊，注意到啊，这个指标是什么？pointer to void，那你把它怎样？你把它转型成 pointer to void 啊，那这样的话呢，它其实怎样？这是不保证它是可以安全转换的啊。所以你要知道一个很麻烦的问题在哪里，就是说像这样的一个操作来讲的话呢，C 语言来讲没有保证你可以安全的把这个pointer to void 转换成任意形态之后再转回来啊，包含说刚才提到这个形式啊，这样的话事实上呢，你可以用这个 GDB 啦，或者说用一些执行时期的一些工具啊，哪怕是简单的 printf 啊，你会发现一个很有趣的问题，像这个如果你照这个操作来讲的话，你会发现什么？这样的一个操作呢，很可能你是会得到完全不同的地址。好，然后这个你也可以从过程中可以发现一件事，就是 pointer to void 它的设计呢，它是导致什么呢？就是说它为什么有这个考量？这其实 C 语言要求开发者必须要透过强制转型然后或者说透过一个很明确就是我们称为叫 explicit 的转型方式你才能够存取最终的物件否则呢那个。编译器就会拒绝让你去存取记忆体，好，那当然这样也可以去避免危险的指标操作，好，那所以意味着什么呢？就是说，事实上
你可以像刚刚这样一样，对不对？好，像刚刚一样，我去主值设定一个初始值啊，不管是设定成 null 啊，它一般来说它会在常见的平台实作来讲，它是对应到数值零啊。然后，但是如果说你做这件事啊，注意到这个加一啊，这个加一的关键在哪里？这加一的关键是它不是只把数值加一啊，其实不是，而是在我们的质量编辑器有提过嘛，它其实移动。移动我所指的物件的大小，所以这件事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就是说，如果这个前面是一个什么，一个我们 p 的形态是 pointer to character 啊，所以一个 char 它至少一个 byte，所以就是说，如果它加一的话，就是移动的 byte 啊。那同理，如果说它是 int 啊，int 在我们的看硬体的行为，有些平台是4个 byte，有些平台是8个 byte 啊，那不管它4个 byte 也8个 byte 也好，反正它就移动一个 integer 的大小。好，那但是这件很有趣的地方是什么？画面中你看到这段程式码，因为 p2 它指向的东西是什么？它是指向 void 的指标啊，但是 void 本身是没有明确大小的啊，所以事实上呢，这件事怎样，它就被拒绝了啊。那你要怎么让它可以编译通过呢？有个很简单的方式就是这样，强制转型，你把 p2。把它就是先把它转型啊，就是说你在用 p2 的时候，像是这样的一个转型啊。那转型之后呢，我再用这个 l value 的形式去重新指派给定的 r value 的数值。但是呢，刚刚有提到你可以做转换啊，就是这边有提到你可以做转换啊，但是你把它转回来啊，是没有保证的安全，也许你是这样会有资讯上的那个资讯上或者资料的遗失。好，然后呢，这个过程呢会有很有趣的一个问题所以它事实上呢，如果说你不当的去操作机体，有可能会有这种 undefined behavior 存在好，然后呢，在这个函数呼叫片呢，我们有提到说这个我们有提到哪些东西？我快速回顾一下就是我们有提到一个 function call 到底是怎么构成的就是我们有从function 原理开始讲那也可以稍微对比一下不同这个不同时期包括说不同的程式语言一些特征那有没有提到像这个递回啦然后有提到说像这样就是一个 stack 在这个什么在 function call 的成本所以比方说 function 那要保留个传回的地址然后还有包含说它对应的这个资料然后过程中我们有提到像这个Buffer Overflow 那接着比较麻烦的问题在哪里？就是说malloc 跟 free 很多人在用的时候呢，只是很自然去使用它但实际上malloc 跟 free 呢，它其实背后的学问其实非常大而且更有趣的地方是有非常多的考量点就是说你在实作过程中有非常多的考量点那这是我们要这次讲座要特别去探讨的。好，然后我们要知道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事实，就是说，像 C 语言也好啦，或者像 Java 语言也好，这些程式语言都想要做一个事情，基本上就是让你的硬体跟高阶的思维就是写程式的人那写程式人思维它是一般比较高阶的，你要让写程式人一开始看这些硬体的行为啦，不管这种组合语言啊或什么之类，那是非常困难的事情而且这也是为什么程式语言要发展。人们才可以用更有效率方法去写做事，然后而且透过这个工具程式语言本质上就是工具透过这种程式语言还有它相关的开发工具的协助让你可以更清楚去掌握这个控制这些硬体那当然会有一部分人会去专门去做这个所谓的脱圈就是从 compiler 啦、assembler 啦或者 debug 这种东西这种所谓脱圈然后做底层事情。那也有人会去做比较高阶的比方说开发一些application framework 或者说去开发一些应用程式像你画面中看到这样网页浏览器这是一个很棒的一个应用程式，那在上面可以去建构这一堆 web application 然后就会让我们这个生活大大的丰富但是不意味是说你不应该要不需要懂这些事事实上在整个西元的定位来讲，可以发现很有趣的确还是有人用 C 可以是写 Web Application 也有很多新的编译器技术帮忙但是我们实际上在看的是从编译器
网络堆叠啊，甚至包括说装置驱动程式啊，这些都是西语言的这个守备范围啊。所以如果说我们今天要这个讲座呢，其实想要让大家知道啊，一个程式开发者呢，要过程中要考虑到哪些议题啊？像你可以在画面中可以看到这一段，这段在讲什么事情？它其实跟讲说这个机体配置啊，那。所以这时候你要知道一个很有趣的事情，就是不管你现在机体多大啊，不管你的有没有开这个什么虚拟机体啦，开这个 swap 啦，哈，诸如此类这种东西啊，好，那反正我们在硬体的定值来讲的话，就像画面中看到啊，这只是一个示意图啦，就是说你可以看到说，我们去实际上去用的时候呢，你很多时候不晓得它的这个实际的这个地址，甚至不知道机体的内部资料啊，但是呢，不代表说你写程式的时候完全不需要知道哈，你。就会需要像一些 debugger， 像 GDB 这样的 debugger， 或者是一些执行实际工具去让你分析知道哪些是已经在使用的所以像画面中看到这边有好几个是使用的部分然后呢，这个什么呢？就是在完全白色的地方是什么？是空的地方然后很有趣的地方还有这种点的所以你会发现说，我们在配置机体的时候难就难在这个地方你要知道它。目前每个状态，好，然后呢，你甚至要有个心理准备，就是什么？就是 malloc 跟 free， 它有时候会成功，有时候会失败尤其在 malloc 上行为或者说就算成功了，不代表说你存取机体就一定可以用。好，这听起来很玄了这就是我们今天想要跟大家探讨的。好，那我们再继续看这个部分然后先来看一个地方，就是我们所谓的 memory hierarchy 你可以在画面中可以看到越上面的是存取速度越快所以比方说你可以看到说像我们所谓的这种暂存器啦它的这个存取时间是可以非常短的就是 nanosecond 级甚至还有像新一点的处理器甚至可以到 picosecond。然后接着是什么呢各式各样的 cache, 比方说 level 1的 cache,level 1 cache 的话基本上就跟我们的暂存器略为慢一点。那到 level 2 cache 的时候呢已经差异很多了到你熟知的主机体的时候你发现什么呢这个跟暂存器比起来就是大约是100倍的差异这个注意到这张图呢只是一个示意那现代的处理器来讲的话呢这个时间落差也很大然后这甚至还有这个 level 3 cache 就是 所谓的 L3 cache 所以这个在你画面中可以看到这边这个机体的阶层图呢它只是一个参考值那给大家一个提示这张图其实已经蛮旧了这将近十年前的东西了那我们现在的机体结构已经变得很复杂了哪怕只是一只手机像我这手机 很有意思它里面用的是联发科的晶片那里面有十颗 CPU 对你没听错十颗那这十颗 CPU 呢会有分强中弱那你有如果你有对 ARM 比较熟悉的话，你可能知道有个东西叫 Big Little 就是它有小核跟大核处理所以就是刚刚提到这个有强中弱然后呢，在这个机体的架构来讲的话呢，也类似画面中看到这样它会有暂存器啦，有 L1、L2 还有主机体那比较麻烦的地方是，它主机体不是只给 CPU 用，甚至会分享给 GPU 啦或者其他的这个执行单元那这些都有可能导致在执行时期会有一些。冲击那当然这个不是我们这次讲座要去探讨的或者是想大家提醒大家说什么千万不要以为你只是一个软体工程师就不需要懂这些议题因为我们最终做的事情一个资讯系统是一个整体的从软体硬体甚至你还要考虑到机构啦考虑到这个人机互动啦人的这种心理的期待心理感受或者人的视觉听觉上的这种影响这东西对我们这个开发程式都有非常大的冲击所以其实我们作为一个软体工程师其实都需要了解只是说你的焦点在哪里而已然后接着呢就是你可以看到有一篇很有趣的文章这篇文章呢就是就如它的标题写的嘛就是说跟你提示就是程式开发者应该要对机体有多少认知那这篇文章比较有趣的地方是看起来好像是一篇文章稍微有点长了好那看起来是一篇文章实际上呢它其实两篇文章怎么说呢就是
在2007年、哦、那有一个 城市开发者、哦、这个 Draper、哦、Draper 是GNU GDBC 的维护者、哦、就是他是长期在这个 Red Hat 工作、哦、他曾经有段时间离开 Red Hat 然后去证券业、哦、然后后来又回到 Red Hat、哦、然后总之就是说这篇文章呢很有意思、哦、高达114页、哦、也不要被骗到了、哦、就是其实很多东西是背景知识、啊、也不要被吓到、哦、反正就是说你可以慢慢看、哦、那他其实讲的范围是非常非常广啦、哦、就从这个记忆体的结构啦、哦、然后这个做什么事啦、啊、包括说 CPU cache 啦、哦、注意到光是讲 CPU cache 就讲的非常多、哦、然后包括说再提到这个 virtual memory 啊，提到这个 TLB、哦、还包括说现在新的这个电脑架构呢、哦、会有包括 NUMA、哦、注意到一件事 NUMA 不是很远的东西哦，你们觉得这名字好像没听过、哦、但是注意到包括说你的手机包括很多移动装置基本上它的这个很多设计来讲的话已经是这种一子多核，然后整个机体的结构也很不一样、哦、然后再来是在软体工程师的观点来讲的话，你为什么要了解这些这么多机制啊，包括说 cache 啊，包括说这个memory 的处理的、哦、为什么呢？因为这跟你要做程式的最佳化或者你去找出效能的瓶颈、哦、然后如果考虑到多核的情况下呢，还有可能有正确性的问题、哦、那从这个 prefetching 来讲的话，就是有分硬体的机制，有软体的机制，好、哦，然后呢，再来是什么呢？像刚才提到多征讯，好、哦，会有涉及到一些竞争，好、哦，还有一些bandwidth 考量，好、哦，然后当然你有非常多工具可以去协助你，好、哦，注意到这个是一个显学，而且这个显学呢，其实对你我了解这些系统有非常非常大的冲击，好、哦，那这边呢非常值得大家花时间去看哈，这边很不好理解哈，就是不好理解点有不是因为文章写的不好，而是因为它实在是写的太广啊，就是说这个 Draper 呢站在 GDBC 的这个长期的维护者的观点哈，他提醒做系统管理开发的这个考量哈，然后事实上他讲的东西真的是非常广泛哈，有些议题也许你长期在开发 C 语言的程式从来不会遇到事情啊，比方说这个Style Modifying Code、哦、你不会遇到、哦、但是在某些程式啊，比方说 OpenJDK、哦、那种所谓的 Virtual Machine， 那 Virtual Machine 来讲的话呢，其实这个东西非常关键议题，你要了解，哎，我要怎么在执行时期去产生 Machine Code、哦、它不是只有编译器的行为、哦、因为产生 Machine Code 的确是编译器，但是呢，你要让产生出来的 Machine Code 可以被执行，哇，那后面的学问就很大啦、啊、比方说你可能知道就是要去设定是吧，一个配角属性让它可以变得可读可写可执行、啊、所以这以外还不够、啊、你甚至还要考虑到我要怎么去处理 instruction cache、啊、避免呢这个等下跳跃过去执行的时候呢跳到错误的地方、啊、所以总之呢这个100多页这个内容是非常值得去看的、啊、然后我们刚刚引到的这篇文章呢，它是做什么事情呢？它就是去给一些评语，好、哦，毕竟这文章比较新嘛，好、哦，这篇文章是2015年的文章，好、哦，所以就相当于是2007年 Draper 写的这篇文写的他那种100多页的这个文章之后呢，啊、哦，然后呢，在这个2015年的文章呢，又跟大家什么相当于标一些重点啊，或者说补充一些资讯啊、哦，所以其实我们在读这些技术文章的时候呢，好、哦，读这些技术报告的时候呢，其实现在是很幸福的时候，你有很多人会协助你、哦、那你应该善用论坛、哦、就是 不要只是搜寻、啊、你应该试着去回答问题、哦、就你的认知去回答问题、哦、那也许你会有遇到很清楚状况的人去回复你、哦、或者帮你去补充、哦、这个就是非常好的学习。好，那这边呢就给大家做一些重点提示。好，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好，那在这一节呢跟你讲什么呢，就是讲这个 virtual memory、哦、然后在 virtual memory 里面呢，他就提到一个很有趣的一些观点、哦、讲这个、哦、就是如果你对今日的银行比较有概念的话呢、哦、那你可以知道一件事，就是银行呢主要的业务、哦、就是传统银行做的业务是存款放贷、哦、那当然存款为了鼓励大家存款会给一个利息、哦、然后那银行有了这个现金之后呢，有了这些钱之后可以做什么事情呢？
好，它可以放贷啊。那当然你想也知道，放贷的那个利率呢，一定要比什么？比存款利率高嘛，哈，这样银行才会有什么？有营收啊。然后好玩的地方是什么呢？在现代的银行啊，其实它不需要有满满的现金才有办法借人啊。那你可能知道有个东西叫什么呢？叫做储备金啊，也就是说，在很多国家都会规定哈，银行啊。银行要比方说至少有 10% 的储备金，也就是说假设你宣称可以借人家10亿、哦、那你实际上应该有1亿元的这个现金、哦、当然注意到这个东西只是一个 相对值的、哦、甚至银行如果是它没有储备金其实也可以运作、哦、但是你可以在网上找一些文章、哦、讲这些储备金啊，还有讲现代银行的运作。然后好玩的地方是什么呢？事实上呢，我们所谓的这个 virtual memory、哦、本质上呢就跟银行像、哦，就是什么呢？他会给你机体，哦，他会帮你配置机体，但是配置完的机体有可能这样是不能用的啊、哦，就是近期不能用啊、哦，或者说根本银行就没那么，就是机体根本就没那么多空间。但是这个机体管理器啊、哦，所谓这个 VNA 啊、哦，管理器告诉你其实可以用啊、哦。那我们称为叫什么呢？这件事叫做 overcommitting 啊、哦。注意到呢，这个在很多作业系统都是提供这样设计，那你会觉得很奇怪啊，就是说。哎，我们做一个理工的人啊，你可能觉得哎，银行家这些你很不耻啊，或什么的啊，但是发现什么？哎，作业系统设计竟然也有这个机制啊，竟然可以允许你做过度的承诺啊。那为什么可以做这件事？为什么要设计这个机制呢？哈，那我们要考虑到一件事啊，就像你考虑一件事，就是假设你的电脑里面装了一个搜寻器，好，或者说你的电脑里面有什么网页伺服器，就像淘宝一样啊，你就想让 Google 的网页搜寻，还有这个淘宝的这个什么这个服务呢，都架构在你的电脑里面。好，那你会发现很有趣，既然呢你是一个很知名的服务，好，装在你的电脑上，然后那就会有大量的人这样会去连线。好，那每次连线呢就会配置新的机体。好，那如果呢我永远都要确保说机体是一定充足我才去配置的话呢，那就会导致一个很麻烦的问题，就是什么呢？就是你想要总量是那么大，但是呢，因为我这样有新的要求进来，那我过去旧有的服务、旧有的要求还没有服务完，那就导致什么呢？旧有的服务还没处理完，那新的也进不来，为什么？因为新的就是一直配置机体失败嘛，那你想一件事吧，你搜寻如果配置不成功呢，就会这样，就会有第二笔、第三笔或者更多笔搜寻会进来，那同样就是说你现有的交易呢？如果呢，他需要再额外配置机体的时候呢，他如果一下就遇到天花板的话呢，他就很大问题嘛，就导致说，哎，旧的服务都处理不完啊，新的服务也处理不完啊，这时候呢是一个非常讨厌的状况。好，所以在很多作业系统的设计来讲话，像那个 Linux， 它可以允许你可以做 overcommit， 好，就是说，好，反正这些新的点现在干嘛？它要配置机体，好，它要配我就给它配，反正它不会立刻用，好，那我只要怎样确保说，哎，旧有的这个程式能够运作，而且可以把机体释放出来。好，那新的这个程式呢，新的连线进来的时候呢，它能够用到机体就好，因为它只要不要立刻用，好，立刻配置立刻用，那就不会出问题。好，所以比方说我先说 OK， 好，那可能过了10秒或者更后面之后呢才这样才去使用到这个机体。好，那当然你也可以把 overcommit 关掉。好，所以注意到你也可以把它关掉。好， 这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提示。什么呢？就是说我们在使用 malloc 的时候呢，其实要确保去检查它什么？检查的返回值。好，然后呢，光检查返回值是不够的啊。其实你写程式呢，尤其是像伺服器的程式，你要永远考虑到一件事啊，就是因为会有 overcommit 的存在，所以你要特别去思考啊，我有种可能这样会发生机体不够用的行为啊，然后。在 Linux 来讲的话，有个东西叫 OON Killer， 好，那这个 OON 是什么的缩写呢？就是 Out of Memory， 好，就是机体用完的，好，所以在这个你应该会有个经验，好，假如你浏览器分页开的非常多，好，然后你分页可以一直开，好，比如像这样一直开，好，可以再一直开，然后你会发现一个有趣的地方是，哎，我开到一个等级之后呢，有一段时间可能这样，系统会特别的慢。哦，就是你开分页的时候，一开始一直开都没问题啊，但是过一段时间，你会发现，哎，可能会过得非常慢啊。
然后呢，你可能甚至整个画面都停下来，完全什么事都不能做了啊，很有可能这样，就是因为 Owen Key 的在删除啊你的这个 process 啊，好。所以，比方说呢，我们去思考一件事啊，比方说，你看到说来讲，哎，我这台电脑上呢，它有20核啊，那20核里面呢，对吧？有好多好多的程式啊，然后我目前的机体呢，其实还是很充裕的啊，在我这台电脑上，它有46G 啊，主机体有46G 啊，那我现在只用一点点啊，只用了其中的这1G 啊，然后呢，好的地方在哪里呢？好的地方是说，哎，那在这个情况下，我当然看起来可以相对挥霍去使用机体啊，那但是下一秒或者之后呢，我们就很难保证到底会发生什么事啊，因为毕竟可能之后涌入一大堆什么一堆连线啊，会导致我这个机体快用完啊。那所以你要考虑到一件事是说，我们在 malloc 来讲话呢，使用的时候要永远都要确保什么它的返回值啊，然后再来是你要有个这种善后机制，就是你的程式可能执行逻辑一点错都没有，但是还是会被 kill 掉。为什么？因为发生 ON 啊，就是当做一些我们发现机体不够用的时候呢，开始去怎样依据机体使用量开始去砍啊特定的这个程式啊，所以你其实要确保这个善后啊。好，然后所以呢，你可以看到一件事什么，就是说可能就是所以配置机体其实来讲的话，就是在 virtual memory 配置机体，就像开支票一样。然后接着我们再继续看这个讲这个 stack。在这个 C 语言里面呢，有一些 function 很有意思，我们来看一下哈。一个叫 allocate a 啊，注意到后面有个 a 啊，在这几个系列的哈，如果就是比方说这个有 allocate a 啦，或是就是你会在那个西元的函数库里有没有看到啊？就有这种 A 系列的啊，就是后面有加个 A 啊，这个 A 就是什么？就是它会自动啊，自动的，就是配置完机体呢，它可以自动的释放。哎，那很多人就发现，哎，那这样有这个东西，为什么还要 free 呢？啊，有为什么 malloc 不都是做成这样啊？熟悉 Java 的朋友应该都是就是，哎，这本来就该这样子啊，为什么一定要还要让我去 free 哈？注意到那时哈，allocate A 呢，它比较麻烦的地方是什么呢？它其实它不是标准，好，注意到哈，在 POSIX 的标准里面呢，它其实啊是不支援的，好，然后呢，注意到哈，那这个东西呢，allocate A 呢是在早期啊，早期的 UNIX 跟那个 BSD 里面啊，就是出现的哈，然后它的为什么它不需要去特别去释放呢？为什么哈？这道理简单在这里啊，就是实际上呢，allocate A 呢，它配置机体的是配置在哪里？它是在配置在 stack 里面啊。还记得我们在那个你所不知道的 C 语言的函数呼叫片里面有提到这个什么？提到这个 function call 啊，我们来复习一下哈。我们有提到像这样的东西啊，就是说。我们提到 stack 跟 heap 啊，那所以一个程式呢，在运作过程中呢，这个 stack 可能会增长，heap 可能会增长啊。那所以，我们所谓的那个所谓 allocate A 呢，它用的空间就是 stack 的空间啊。那所以你就想一件事哦，当我在 function 这个 function call 运作的时候呢，啊，就是说这个 function call 生效的时候呢，我们在 stack 会逐渐把这些资料放进去啊，比方说返回的地址啦，啊，比方说 function 的那个区域变数了哈，所以你就想说，哎，我今天我的什么，我的这个 allocate A 呢，其实就是占用这边的空间啊。好，那这样的话有什么问题呢？啊，注意到一件事呢，这个问题呢很明显，就是 allocate A，因为它用的空间是 stack 的空间，所以有可能怎样，它会配置失败啊，因为什么？因为 stack 空间相对是比较有限的啊。然后再来是什么呢？再来是如果你把 allocate A 配置到的机体，哦，在这个 stack 的有效范畴，也就是 function call 的范围以外去使用的话呢，会导致什么？会导致未定义的行为。哦，所以注意到这个问题啊，哦。所以就是说，这也是为什么，在这个在什么在这个
Pardis 打 One 2001年啊，他不把这个变成标准哈，因为这太容易是吧？太容易犯出错了哈。而且这个东西也跟编译器的那个实作有关啊，在很多编译器来讲，它很难去很难去正确的这个实作啊。当然这不全然是坏事的哈，就是因为它用的空间是用 stack 的空间啊，所以它有可能这样，有可能。相对这个 malloc 跟 free 来讲话呢，有可能比较有效率。为什么？因为它的机体就在附近的范围。那我们都知道 CPU 就是我们在讨论机体的时候，无可避免会讨论到一个重要议题的嘛，就是 cache。所以你就知道一件事是什么，就是allocate A 既然它使用到 stack 空间，它有可能因为cache locality， 就是我刚才在讲这个机体阶层的时候呢，也会讲到什么东西呢？这个cache locality 哈，那因为它的 locality 有可能比较好啊，就是注意到这只是有可能啊，那所以这件事呢对改善机体效能是有帮助的啊。然后如果说呢你的这个机体配置呢哈，机体配置是那种吧，就是比较单纯的哈，那你用 allocate A 就说你可以确保说哦，反正我配置机体啊，我在这边配置，然后之后呢我就不会用了。那这样的话呢，其实你也可以用 LKA 啊，因为它不是标准的啊。然后注意到一件事啊，千万不要自作聪明去释放啊，会发生非常惨的状况啊。那也可能导致什么？也可能导致会回不去啊。那你可以在 Google 搜寻找 LKA 跟 Free 哈，那你可以找到一些这方面的那个讨论。好，然后所以你可以要一件事什么呢？就是说。事实上呢，这个东西就是所谓的什么叫做 stack allocation， 就是说它配置的空间是在 stack 里面。那相对来说呢 ，malloc 呢，它是配置的空间是在哪里？在 heap 里面。好，然后接着呢，我们想要了解这个议题呢，那我们要知道一个东西，有在 C99 里面有引入一个东西叫 VLA。什么是 VLA 呢？就是顾名思义，就是它的这个配置一个阵列它没有固定的，它不是在编译时期固定的，它是在执行时期才知道它确切的大小。好，那我们称为叫什么呢？称为叫做 VLA。注意到呢 ，VLA 的实作机制呢，就跟什么？就跟 LKA 是一样的。好，那所以意味着什么呢？就是说，当我在配置机体的时候，你看到这边这是一个固定数值，对不对？好，但是我们也可以把这个 C99 也可以把这规，也可以允许呢，你把2换成 N 啊，也就是说。它在编译时期不知道，但是执行时期才知道它确切的大小啊。在这个来讲的话，它实作也是在什么，在 stack 里面啊。所以注意到了 ，VLA 也可能让你这样会有蒙受这个资讯安全的这个问题啊。所以如果说你对 Linux kernel 比较了解的话呢，啊 ，Linux kernel 明文规定的啊，不准用这个 VLA 啊，因为这个会有什么，会有安全的问题啊。你可以再看到非常多的讨论啊，尤其讲这个议题啊，就是说 Linux kernel 啊，虽然这个东西是C99规定的啊，但是 Linux kernel 跟你讲说是吧，这不应该啊，不应该用啊，否则会导致一些未预期的行为啊，那这个不是我们在这个C语言可以预见期待的状况啊。好，然后呢，再是什么呢？在现代的这个机体配置器呢哈，那我们会提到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叫 slab 啊。注意到呢 ，slab 是一个演算法哈。那最早呢，它是在这个 Solaris 上面。Solaris 是非常非常值得一提啊，就是更早之前它叫 Sun OS 啊，那就是以前有一家公司叫 Sun Microsystem 啊，那它开发出来 Sun OS 啊，后来改称叫 Solaris 啊，它是影响这个作业系统发展非常非常关键啊。我们今天很多成果啦，像这个 NFS 啦，网络的档案系统啊，这个什么，这个就是来自那个上 OS 啊 ，Solaris 很重要的这个贡献啊。那当然后来上就被 Oracle 买下来了，后面故事你大家也知道哈。那就很多创新可能就没办法再延续了哈。不过也没关系，因为这些成果呢。在其他的作业系统也发扬光大，好像 Linux 啊，那 Linux 的这个机体管理器呢，本质上呢也是 slab 啊，以及 slab 的变形啊，
那我们称为叫 slab。好，那你可以在这个网上可以找到蛮多那种，蛮多材料的啊，就是讲这个 slab 啦、slab 啦，哈，这种这个设计啊。好，那这个 slab 一个很重要的地方是什么呢？它是在工程啊，注意到哈，它不是为了理论去开发，它是为了工程啊。那这个 slab 的开发就是着重于如何去善用 cache 啊，cache memory 啊。那如何去善用 cache memory 去发挥它这个什么？发挥针对这个 cache memory 的设计啊。所以你可以回来看，哎，不是这样，回来看那个刚才我们讲那个示意图。好，这里啊，就在我们的画面中可以看到说有 level one cache 跟 level two cache 啊。那在这个 slab，它有个很重要的一个设计，就是什么？它去善用啊，善用这个 cache 的行为啊。所以就是说，我的主机体呢操作一定是很慢的啊，你跟战斗机比起来，它慢了大概100倍啊。但是呢，在这个 slab 设计来讲啊，它是对什么 cache 是相对是友善的啊。好，然后麻烦的地方是什么呢？在刚才这篇文章呢，它其实有提到一件事啊，提到什么事呢？我帮你画重点啊，就是其实我在配置机体的时候呢。你得到的机体区块，它可能是不连续的，所以注意到哈，我们想要配置机体的时候呢，很可能它是遇到不连续的啊，然后那或者说它一开始可能是连续的，但是它随着它可能中间某一段释放的啊，所以你看原本是一整块的，我就想让这个东西一整块的，但是我中间这个地方释放了啊，那所以你是左边这一块跟右边这块在用，对吧？啊，然后那好玩地方是什么呢？哎，那我下次配置机体的时候呢，因为中间释放了嘛，哦，那左边跟右边还在用，好，所以我就配置这个空间。那可是你原本能用，明明就比这一块还大嘛，对不对？哦，这一块之所以可以存在，因为你原本机体就比这个还大，好，但是呢，这导致什么问题呢？导致问题，哎，这个实际上能够配，因为我这边跟这边占用了，所以我导致只有这边能用，还有这边比较小空间能用，好，所以如果说你下次要配这么大块的空间，其实啊，你会失败，除非所有在用的机体都已经释放掉。但是这个东西呢，在多执行序啊、多核的情况下，会导致更多问题会发生哈，因为你不见得可以成功的实现这件事啊。那我们称为是这样的一个不连续啊，这种碎片化的东西，我们称为叫 fragment 啊。那注意到这个东西是在机体管理器会遇到的一个问题啊。然后接着我们来看一下一个东西叫 demand paging。那 demand paging 在讲什么东西呢？就是说，事实上我们在配置机体的时候呢，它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学问啊。所以注意到啊，我们讲到现在都还没有讲到 C 语言程式就是那些开发嘛，然后你可能想要知道一些技巧啦，或者考虑到考量点啊。但是我们必须跟你上个硬体的课，为什么？因为背后行为实在太复杂了。那其中有个东西叫 demand paging 啊，就是说。像你可以看到，回想一下，刚才我们示范给大家看这个东西啊，就是你可以看到说，在我这台电脑上呢，它有20核的 CPU 啊，然后呢，它的机体呢有46GB 啊，这样相对比较充裕的啊，比较充裕的这个电脑啊，然后哎，那你们注意到这个有一段很好玩啊，有没有看到画面中这个 swap 啊？这个 swap 的存在呢，可以让你这样。可以让你有机会配置更大的机体啊。那当然，你对这个 Linux 比较熟悉的朋友都知道，就是说，哎，假设你已经有一开始有配置这个 swap，那你可以做什么事情呢？就是说，如果你今天要存取的机体，它可能是100GB 啊，或者更大的啊，你能不能成功呢？很可能会成功。为什么？因为你可以拿这个 swap 啊，相当于拿硬碟的机体来换啊，用个比较不精确的比喻啊。所以就说，哎，假设你今天主机体是46G，但是我要求配置空间是100G，好，乍看会失败，但是呢，因为如果说你有打开 swap 的话呢，我可以一直去置换、去替换。虽然 disk 很慢，对吧？啊，disk 如果你回到这张图来看的话，你可以看到说 disk 的速度有多慢呢？啊，disk 的速度呢，基本上这样。就跟主机体比起来啊，它基本上是慢的啊，慢的这个两个数量级啊，或者更多的数量级，所以这个是一个很麻烦的状况啊。但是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呢？这个允许我们
可以去执行程式啊。所以这个 demand paging 关键地方在哪里？就是说，事实上你的程式呢到底是在哪里去执行好，然后你到底是整个执行的行为是怎么一回事的？其实以纯粹软体开发的观点，其实你没办法在一开始知道，你必须要在执行时期才会知道啊。你可以去预测，你可以去分析啊，或者从这个执行的结果去回推啊，实际状况啊。那你要怎么知道执行状况呢？很简单，比方说你发现有时候这个执行特别久，很可能就遇到什么 demand paging 的一个状况啊，就是说，哎，有大量这个，你可能知道一个东西叫 page fault 这啊 page fault。如果你遇到大量的 page fault 发生，对整个执行的时间都会有很大的冲击啊。那这篇在讲的地方是什么呢？就是讲这个这个什么 page fault 啦，好，还涉及到它的这个 demand paging 啊，所以你看到这边在讲就是去配置啊，足够大的一个空间啊，然后它的那个影响啊。那这边你可以看到有一个系统呼叫，注意到啊，这是 Linux 上一个系统呼叫叫 Mailwise 啊。好，那在整个这个 Linux 来讲的话呢，它其实提供很多机体管理的一些 function code 啊。那第一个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叫 Malloc 啊，那 Malloc 就是在讲什么呢？就是说，因为呢，我有可能会这样 with swap out。有想啊，就像我们画面中看到这样啊，你主机体呢，如果随着主机体的这个程式啊越来越多的话，越来越多，像画面中可以看到这里面跑了 Docker 嘛，有想过我这边跑一大堆 Docker，跑一堆超级号机体的程式啊，那你说也很快呢，我主机体被就这样用完了，好，但是不用担心啊，这时候呢，我们如果还要想配置更多空间，可不可以？好，只要 page fault handler 能够处理，也就是说，只要能够让我的 page fault 啊能够让我的 page fault handler 能够让这个 swap memory 啊开始这样，让你去用硬碟的空间去换啊主机体啊去置换这个主机体的话呢，啊你就可以用这么多空间啊。但这件事呢，刚刚提到这个对效能冲击是非常大的啊。所以在 Linux 来讲的话呢，提供一个东西叫 malloc 啊，就是去规定这样，规定你特定的这个机体区段呢是不准这样，不准去被置换掉了，被 swap 掉啊。然后你可以看到说，你可以看到在画面中来讲的话，你去查询这个 malloc 的这个系统呼叫啊，那实际上有好几个，有 malloc，还有 malloc two 啊，然后还有什么，还有 malloc all 啊。那现在讲 malloc 啊，malloc 就跟讲什么呢？它就是规定啊，规范的特定的这个空间呢，啊这样，它会存在在 run 里面啊，就注意到这里。它会常驻在这个 run 里面啊，那也就是说它不会被 swap 掉啊。注意到这个是要求啊，在作为系统呢，其实可以不理会啊。所以注意到这边是一个系统呼叫，它要求透过系统呼叫的机制，要求作为系统说让特定的区块啊，机体区块能够怎样，能够常驻在 run 里面啊，而不会被置换掉。所以它可以保证什么？保证只要是存取那一段的空间，它因为它不会遇到 swap 嘛，啊，所以就是它不会有额外的这个 page fault 啊，所以它的执行时间会比较固定啊。但注意到呢，做一种可以不理会的啊。那另外的东西呢叫什么？叫 malloc all 啊。顾名思义就是什么呢？顾名思义就是它把这个什么，把这个所有的 page 啊，就是注意到啊，所以就是说目前执行的这个什么程式啊，它所有对应的这个 page 啊，都怎样把它锁住啊，不让它去不让它去被置换掉啊。那注意到呢，这件事一样啊，也是什么，也是要看作业熊受理的状况啊。然后这边呢，malloc all 呢还会分好多不同的 flag 啊。这边来讲会有 flag 啦哈，有针对目前的啦，啊，还有什么后续啊，后续的来讲会要把它锁定起来啊。然后注意到你为什么要看 main page 呢？因为 main page 是一活着的东西啊，像这个来讲话，这边来讲话，你可以有看到后面还有啊，像这个 MCL unfold 啊，顾名思义什么呢？这个东西就跟你的什么，跟你这个例外处理啊是会有关系的啊。然后所以呢，这边来讲话呢，你看到什么呢？它就是有提供这样的一个机制啊，就是可以去限制特定的区块啊，或者是说在执行时期这一个行程哈，所以它所配置的空间哈，它里面它是怎么去处理的
好，那再来是一个东西叫 Mayweather。好，那 Mayweather 来讲的话呢，这个东西很有意思，我们来快速提一下。好，这个 Mayweather 呢，它的 wise 是什么意思？是 advice 啊。那我想大家有写过这个，有读过硕士、博士的朋友都知道嘛，就是你会有一个指导教授啊。那这个指导教授他的这个行为是什么？就是这些事吧，哈，给你一些建议啊，就是应该要做的事情是指导，就是要做的事情是指导啊，所以这个是给下指导棋啊。当然有些学校的指导教授比较厉害，还帮学生写论文啊，这太厉害了哈，然后帮学生毕业啊，都不知道谁在读书嘛哈，这听起来蛮厉害的哈。然后这个 Mayweather 就是什么呢？他就是对机体的使用给予建议啊，所以注意到哈，这个东西是建议性质的。好，然后看内容之前呢，先来看一下这 main page 有几页。你有没有发现一件神奇的事情啊？这个 main page 呢，好多页啊，而且很大比例跟 Linux 有关啊。注意到呢，这个东西呢，Mayweather 是什么？它不是标准。注意到啊，Mayweather 不是标准啊。如果你讲的要讲个标准呢，有个东西叫 Parties Mayweather。啊，这才是 parties 的标准啊，但注意到 Mayweather 不是标准啊。然后 Mayweather 既然不是标准的，事实上呢，它就会随着什么？随着系统呼叫啊，就是随着这个Linux kernel 改版啊，也有不同啊。然后好玩的地方是从3.18版开始呢这个系统呼叫甚至怎样，甚至可以关掉啊。所以注意到一件事啊，你不能假设 Mayweather 一定存在哈，因为这东西是做一种提供的一个服务啊，然后你可以从这个画面中可以看到什么啊？它的一直在改哈，每次改版的时候就会有什么，有可能会有这个 Mayweather 行为上的变更啊。所以注意到呢，我们今天讲这个系统呼叫呢是什么呢？系统呼叫就是应用程式开发者跟作业系统核心之间的桥梁，我们称为叫什么？系统呼叫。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段在讲什么呢？这个 Mayweather 系统呼叫啊，注意的哈，这边是系统呼叫啊。这个系统呼叫呢，就是刚才提过有给予一些建议啊，那就给你一个开始的机体位置啊，以及它什么，以及它的那个长度啊。那我们就给一个什么，给一个使用上的一个建议啊。然后有些东西呢，比方说你看到有个状况是像这个 don't need。我们来看一下 "don't need"。好，这里啊，这个 "don't need" 是什么呢？就是说，哎，我今天去使用这些机体的时候呢，好，然后我，比方说，你就考虑到一件事啊，你要做什么？memory copy 啊，memory copy 在做什么事情？有 source，有 destination 啊。那最简单 memory copy 就是我从我的第一个 byte，从 source 的第一个 byte copy 到什么？destination 的第一个 byte。同理，source 的第二个 byte copy 到 destination 的第二个 byte 啊，以此类推，然后推到什么？最后一个啊，就对最后一个。所以，比方说，原本如果有四个 byte 啊，所以我就四个 byte copy 到 destination 的四个 byte。好，然后我们要知道一件事，因为 cache 的影响，所以我们在 copy 的时候呢，其实这样 source 来讲话呢，它的什么？它的这个。它会有，也会有那个 reference 到啊，所以就这样哈，因为我要先读一次 source 的，然后再写入 destination 啊。那所以我每次在做这些事的时候呢，我的 source 都会这样，都会被 reference 到。但是好玩的地方是什么？我们之所以想要 memory copy，就是希望怎样以新的为主啊。所以如果说你想要对机体更好的使用，也就是说，比方说你考虑到 cache 啦，考虑到这个机体使用状况呢，你甚至可以做什么事情呢？你可以去标注，在我 memory copy 完，我在 source 呢去标注什么 don't need 啊，也就是说，之后有什么 cache 啦，之后有什么机体的那个参照呢，完全不会碰到这一块啊，我保证了，不会，就以程式开发者来讲，我保证不会碰到这一块啊，所以可能不要去管它啊，所以我 copy 完啊，原本那个地方你就不要去管了，把空间让出来啊，如果可以的话，把空间让出来，不要去理会这边的这个机体的行为啊。那你有没有可能会遇到这个动力的之后又去存取到原本的空间？有没有可能？当然有啊，那当然就可能会涉及到page fault 啊或者其他的一个行为啊。那诸如此类这个东西怎么？
作业系统本身啊，去提供你怎么去存取啊。那当然有一个东西叫这个 Maywise Random 啊，就是顾名思义就是什么？顾名思义就是随机的存取啊。我们先暂停一下。我们刚才提到这个 Maywise， 那事实上这个 Maywise 来讲的话，是在了解 Linux 的虚拟机体运作是非常好的一个关键哈，因为你可以在 user space 写很多应用程式啦，然后去透过 Maywise 的一些参数哈，那你甚至可以在这个Linux kernel mailing list 看到它大量的讨论啊，比方说你可以看Maywise， 比方说你在搜寻这个 LKML Linux kernel mailing list， 然后去找这个什么 Maywise 啊，然后你就会发现很好玩，就是很多人就会开始讨论哦，这个 Maywise 要做哪些资源啊之类的啊、哦。然后给大家一个提示，为什么 Linux 会花这么多时间去做这个 Maywise 啊、哦？其实要因为整个运作模式已经很大的不同了哈、哦。就是说呢，我们以前呢，就是比方说在早期的来讲的话呢，我们知道第一代的那个 Unix 就有东西是什么？就有东西叫 fork 啊，然后那好玩的地方是什么呢？这个 fork 最早的用途呢，就是去copy 一个行程嘛 ，copy 一个 process， 那 copy 一个 process 的内容啊，所以你就想，哎，我可以做一个什么 server 啊，所以比方说像这个 BBS 啊 ，BBS 就是它就是一个 telnet 啊 ，telnet 的一个 daemon 啊 ，telnet 一个背景程式，然后我再复制另外一个程式啊，接着有新的连线进来，我再复制另外一个程式。好，那好玩的地方是什么呢？哎，这个现代的系统已经不是这样的啊，它很多已经有一些很复杂的机制啊，所以导致呢，它会 fork 的行为已经不同了哈、啊。那所以你可以刚刚说来讲话呢，你看有 Maywise don't fork 跟 Maywise do fork， 对啊，你看这个很有趣的，对不对？然后就表示什么？哎，它其实可以去改变啊 fork 的语义啊。注意到我们讲的是 semantics， 就是语义啊，就是它的那个行为上的议题啊，所以你可以去参照这个 Maywise 啊，那你可以看到说 Linux kernel 这个改版的那个过程啊，包括说你在画面中看到这个像 THP 啊，你可以去找一下这东西啊，那这个你可以看到说有非常多那种议题在里面啊，甚至包含说像这个东西叫什么呢？叫做mergeable 啊，注意到啊，大写之后比较不好看啊，但是你看得出来啊，这叫 mergeable 啊，就是Linux kernel 从 2.6.32 开始呢，支援一个很有趣的东西，叫做 KSN。KSN 的全名叫什么呢？叫做 Kernel Same Page。就这啊 ，Same Page Merging。就是说什么呢？就是你可以想到一件事啊，你就想到你的机体，它是一个线性东西啊。可是机体里面呢，常常会发现，哎，这一块空间跟另外一个空间根本就是一模一样的啊，甚至有连续好几个 page 跟另外一段。好几段这个 page 呢，根本就是这样一模一样内容、哦、那我是不是可以把它合并起来？是不是可以降低这个整体的机体开销？是可以的。你说什么情境会遇到这种事啊？比方说一个需要虚拟化啊、哦，这个东西你就很熟啦、哦、比方说你去亚马逊啊，或者去 Google 那个 Google Cloud、哦、那些，那一定会遇到说里面就开一堆 Linux。那既然里面开一堆 Linux。那 Linux 里面一定有什么很多内容是一样的，对不对？好，所以我就可以把这个东西合并起来，好，所以叫做 KSN 啊。那好玩的地方是什么呢 ？KSN 的使用呢，也是通过什么 Maywise 去实现的。好，然后再来是有个东西叫 Lazy Loading， 好，就是说这个东西什么，就是说我配置，我们刚刚提到嘛，哈，我们在机体先配置啊，那配置完的时候呢，哎，当这个程式真的要去用的时候呢，就这样会产生一个 page fork 啊，然后这时候作业系统啊才去处理这个真正去处理这个 page 分配的问题啊，所以这可以缩减失败的机会啊，因为像刚才提过哈、啊，就是说如果你每次都要很精准的去确保说我总共资源够的话才去做啊，那你可能这样往往会遇到这个很多这个效能上或者一个在实务上的那个障碍啊。好，那另外一个东西叫 copy and write，copy and write。对，好，然后 copy and write 呢，这个东西有点意思啊，我们来稍微解释一下哈，就是如果呢，像那个我们刚才提到的像 fork 啊 ，fork 来讲的话，它是怎样？它是把原有的这个 process 啊，把它几乎是一模一样啊，它
它会有少量的不一样啊，你可以去查一下这个 fork 里面的那个 main page 里面找 fork 啊，那它会提到说基本上什么，基本上都是就是复制啊，复制原有的什么原有的这个原有的行程啊，但是会有一些差异啊，底下有列出，底下有写一大堆东西是什么，就是不一样的地方啊。好，那注意到呢 ，fork 这件事，既然它的行为是什么，是复制啊，复制什么，复制这个原本的这个行程去实现的啊。然后这件事呢，为了要考虑到这个最佳化哈，我们会做一个机制啊，叫做 copy and write 啊，也就是说，如果它内容真的是一模一样的话，就不复制啊，我只做什么事情呢？我只去建立这个有差异的部分就可以啊。好，然后所以在这边来讲话呢，就是你可以在配置机体的时候做这件事啊，就是说你可能造一个东西叫 nmap 啊，这个 nmap 在做什么事情呢？你看啊，它去呢把一个档案啊，把它怎样？把它档案对应到这个机体啊，这是值得注意的地方是什么？机体本身也可以当个档案啊，所以你看到这个东西有趣的地方就在这里啊，就是说 nmap 做的事情是把档案映射到机体啊，但是呢你也可以把机体啊，因为在 Unix 来讲，任何东西都是档案啊，所以包括说机体啊，所以你可以把机体对应到机体啊。那你看到我在对应的过程中，有可能会遇到什么多对一的情况，对，就是两个。这个东西对到这个啊，那另外一个东西也可能对到这个啊，所以可能遇到多对一的状况，允不允许是允许的啊。然后这时候呢，涉及到一个问题啊，就是说如果呢多对一是允许的话，那这时候呢，如果你多对一嘛，就会遇到多份啊去修改同一份啊，会有这种状况怎么办啊？所以呢，我们有一个机制嘛，就是去做 copy and write 啊，就是如果你有做这个机制的话呢，有变动的话就这样。另外配置啊，如果没有变动的话，就是放在原本的区块啊，这东西叫 copy and write 啊。那注意到这篇文章呢写的非常多了，我只是帮大家画几个重点啊，它其实写了很多议题啊。然后注意到一件事，你应该花一点时间啊，不会太久了，就花一点时间去看啊，看这篇，然后看完之后呢，心有余力去把那个什么 Draper 啊 ，Draper 的这个它的这个100多页的东西吧，把它看完，也不要太慌张了，它是非常详尽的啊，从那历史典故开始讲啊，其实。有些地方可以看得蛮快的哈，好，然后呢，为了协助大家理解呢，那事实上呢，我们有一个对应的讲座哈，那有比方说有个东西叫现代处理器设计啊，然后 cache 篇啊，就是这个啊，就是这个讲这个 cache 的原理啊，跟它实际的影响啊，那这个东西有录影啊，请交叉看一下啊，就是我之前就是有去尝试怎样去。介绍这个 cache 的影响啊，甚至做一些实验啊，那你可以去下载我们这篇共笔里面提到这个程式码啊，那这边有好几个我们之前的学生帮忙做这个做的材料啊，那注意到就是说里面有些材料也许没写好啊，那你可以去编辑它啊，编辑这一份那个共笔啊，然后除了这以外呢。刚刚那个 Draper 哈 ，Draper 不是有跟大家提到这个就刚才那边很厉害的文章嘛，对，还记得吧？好，看这个啊，就是这篇文章最早 Draper 的版本。那他在第二章的时候提到一个东西叫 CPU cache 啊，那这个东西很长啊，就讲这个整个 CPU cache 啊，其实他写的东西非常非常多了哈。你们看到这个卷轴一直在卷，对吧？啊，然后其实光看这个篇幅你就觉得很恐怖了哈。那我们之前的学生呢有做一个报告啊，就是说在这边做一个中文提示，而且把他的实验啊，因为毕竟原本 Draper 写的那个他的测试呢是十年前啊或者十几年前的东西啊，所以有些东西呢在现代的处理器来讲就不一样啊。那我们之前有学生呢很认真的就把这个东西去就是帮大家画重点啊，然后重新去撰写报告啊。然后，所以你可以去依据这份这个报告里面的内容啊，去写一些测试一些程式啊。你看新的程式的好处啊，就比较有趣的例子哈。那所以就是你可以看到说，这边他就开始做这个报告啦，然后开始跟画一些重点提示啊。那你可以参照这个他们的说明啊。好，然后
接着就是我们刚才有提到这个机体管理器哈，那事实上机体管理器呢背后的学问真的是蛮大的哈。然后一样呢，在我们过去的学生呢也有帮大家制作这些报告哈。那这个你可以去参照哈。其实是你们看到这卷轴都很多哈，其实这都是非常非常非常大的学问哈。那所以我希望大家就是很认真去看待这个议题哈。然后再来是有一个叫 RPMailock 哦 ，RPMailock 是一个你可以在 GitHub 上找到这个专哦。那这个是一个相对新的一个 allocator 哦。那这个 allocator 可以做什么事情呢？它可以做的就是它号称哦可以在多执行序的环境下哦有更好的这个效能表现哦。所以你可以看交叉看一下这份报告哦。可以更了解这个机体的行为啊，所以你看这份报告其实一开始他没有急着跟你讲 locator， 而是跟你讲说配置机体啦，包括说我们刚才提到这个 MAP 啦，哈，这种系统呼叫哦，那你必须要对这整个作业系统有足够多的认知哦，那而且了解作业系统之前，你要对计算机组织结构一样哦，也要充分认知啊。那这个过程中比较棒的地方是因为你可以做这些实验，所以你可以一边做实验一边去检验对作业系统啊对这个计算机组织结构是不是有足够多的这个了解，就决定说你是不是真的懂这个环节。那接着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HIP， 这个 HIP 很有意思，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那个中文翻译。在台湾的翻译叫做堆积，然后呢在这个中国简体的话叫做堆，就是然后好玩的地方什么呢？你会遇到一个很奇怪的状况，就是说，你以前不是有学过一个资料结构叫做 heap 对不对？好，叫做一个东西叫什么 heap sorts， 对，好，就是你在资料结构都学过这东西吧？哈，回头看一下，比方说什么堆积排序法，对，好，然后它可以画成这样一个树状结构，好，但注意到一件事呢。我们接下来要讲的 heap 呢，跟这个树状结构完全没有关系啊。它是一个什么？它当我们在动态配置机体的时候呢，系统会存放一个空间叫 heap 啊。注意到这个东西跟什么资料结构的 heap 完全没有关啊。那这时候你就觉得奇怪，这什么鬼啊？好，那这时候我们要看一下我们的这个什么 Donald Knuth 他的这个 The Art of Computer Programming 这本书啊，它里面其实提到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啊。其实呢，就是他提到呢，事实上在1975年代哈，那什么就开始有人们哈，把这个什么就像一个机体的一个词，就是它其实是一个空间啊，那把它称为什么？把这种可用的空间呢，我们称为叫做，当时就有人们开始把它称为叫 heap 啊。那所以注意到呢，你会觉得很奇怪的地方是，哎，这个我们讲这个 stack 啦，讲 heap 啦啊，这个。这个东西跟那个资料结构呢，基本上是没有关系的啊，所以注意啊，所以事实上呢，你更好了解 heap 的方式，其实你可以把它称为叫 mempool 啊，它是一个词啊，一个空间啊，那这词呢，反正你就像游泳池嘛，越来越多人游泳啊，就会发生什么事呢？就是能够空闲空间少，反过来说，随着这个要打烊啦啊，或者说要遇到吃饭时间，人们就慢慢的。离开游泳池去做他要做的事情，比方说吃饭，那你空间相对就变大了，这种叫 heap。 注意到呢，我们接下来要讲的 heap 呢，全部都在讲这个什么，只是接下来讲这个部分。那再来是我们开始跟大家讲一个东西叫什么呢？叫做 data alignment。 这时候呢要回顾一下这个我们讲这个你所不知道的 C 语言里面呢，我们有提到在指标片呢其实有提到什么是物件。其实物件呢，它的很简单的一个思维就是这样，有个明确的一个执行时期，有个明确的空间啊。那既然它有个明确的空间，就一定找得到它的地址啊。那里面呢，势必要放一些数值啊。那我们今天讲数值，很可能是一个 integer 啦，一个 float 啊，哦，但也可能更长的一个范围啊。这个东西叫什么？这个东西叫做 object 啊。然后 alignment 在这过程中呢，去思考的地方是什么呢？Alignment 其实要看你去跟什么空间去 align 啊，就是
这个词呢，这个东西不好翻，我们翻译叫中文翻译叫对齐啊，但是它跟我们所谓的对齐可能还有些出入哈，就是当过兵的朋友在了解对齐都不太一样哈，因为毕竟我们所谓对齐可能就是比方说这边不够，然后塞一点东西啊，叫对齐啊，或者说移动你的开头之类的啊，叫对齐啊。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边的示意图啊，这里。好，假设呢你的机体是所谓的 4 byte memory align 啊，那所以我们来讲话 4 byte align 就是说我每次存取都是抓满四个 byte 啊，所以你看啊，我在存取资料的时候呢，你看到。我这个1234对不对啊，那我就抓到 CPU 啊，那同理呢 CPU 处理完呢要存取下一道资料的时候怎么存取呢，就是1234啊，所以呢这是 4 byte align。 好，那但是好玩的地方是什么呢，有可能会遇到右边这个情况啊，注意到呢 CPU 呢每次都是这样0123啊，接下来什么4567啊，那可是麻烦的地方是说呢，你不是从0123而是从什么1234，那你是这样1234的时候呢，这有时候的困扰的地方是什么， CPU 其实要取两次资料，注意到啊，因为 CPU 是这样取，这接着这样子取，所以比方说我要存取的时候是这样存取，然后再怎么存取这边，所以呢你会遇到一个状况，就是我虽然存取的东西是4个 byte， 而且我有能力，明明处理器就有能力一口气存取4个 byte，但是麻烦就像什么，你必须要存取两次啊，才能够怎样组合出一个组合出一块啊。所以比方说，你可以来看到这家讲话，我是这样，再回顾看一下啊，0123啊，4567好，那所以我现在做什么事情啊？我先把0123取出来啊，取出来，然后呢，取出来之后呢，找出后面三个的啊，也就是。123的部分，那同理我第二次存取资料的时候呢是什么呢，4567，然后我把4567取出来，然后再取里面的4，然后之后再把它整合起来，所以呢我们称为这件事呢叫做什么呢，叫做这样的状况我们称为叫做 misalign， 那把左边这样的都对齐好的东西叫做 align， 注意到一个叫 align 一个叫 misalign，所以这导致什么事情呢，就是导致呢我们在实际在使用的时候呢，你可以看到什么，你的开头不一样就会导致整个执行的行为是完完全不一样的，对不对，如果你一开始就是对齐的话呢，你只要一次的读取就好了，但是如果说你不是这样的一次读取的话呢，你要涉及到什么 misalign 的状况，你要涉及到读取位移再组合，所以事实上呢这个什么机体的这个操作不同的区块不同的地址会导致不同的效能表现。所以注意到在编译器的设计来讲的话会想办法这样想办法去做 alignment。好，那比方说呢我们这边来讲的话这个比方说我有个这样的结构这个什么 CHRC 跟 INTA。好，那在 C 语言有规定说 CHR 要至少一个 byte。然后 integer 要看你的整个平台的行为啦，比方说如果我们是LP64 他们的如果呢你的这个模式呢是这个 LP64 的所以比方说在 LP64 来讲话呢看大一点吧，比方说呢你的模式呢如果是所谓的 LP64 那 LP64 的话就是show 的 integer 是2个 byte， 然后 integer 是4个 byte， 然后那个指标的话是8个 byte， 然后所以这边来讲的话呢这个 integer 是刚刚提到有4个 byte， 所以加起来是5个 byte， 那好玩的地方是什么呢，好玩的地方是实际上呢配置到编译器会帮你配置8个 byte， 好，然后这样的话呢它就可以避免，就是你看那个东西有点像画面中这样的东西，就是你看，就是说这边有一个 byte 的东西，然后这边有什么四个 byte， 那所以编译器呢会避免呢，避免你做这样的事情，避免什么事呢？避免你
总是会遇到 misalign 状况，好，所以如果说你是一个些许啊在这里，然后四个 byte 一二三四，那是不是每次存取 integer 的时候都遇到 alignment 的问题啊？所以事实上编译器会帮你做成是，它会把些许啊摆在这里，然后把 integer 摆在这边，好，所以这样子不管是单独存取 character 或者单独存取 integer 啊，都不会遇到 misalign。好，那接着呢，你可以做这样的一个实验啊，注意到这个程式，这个程式做什么事情呢？这个程式这边有个 CHR5 啊，然后呢，这边就放在一个结构体里面啊。那所以说，如果你用那个 size of 去问的话呢，你会得到什么？它是5个 byte 啊。然后，哎，那因为这个 CHR 只占一个 byte 嘛，所以它的 alignment 就很单纯的哈。好，然后那。你说，哎，这个东西我需不需要为了这件事呢，去把它配置成八个 byte 啊，就是四的倍数嘛，哈，八个 byte。好，那这个很有趣哈，就是说，因为实际上呢，我们在存取机体的时候呢，我每次都存取什么，都是存取一个 byte 啊，所以在我们来讲的话呢，你去配置啊，就是配置这个，以这个例子来讲的话呢，跟上面例子有点不同。上面来讲的话，因为我们会遇到频繁的存取到 C， 频繁的存取到 A， 有可能是状况啊，所以编译器帮你去配置的。但是呢，在这个 A 这个例子来讲，很有趣啊，你会不会呢去真正去存取到里面的那个成员啊？完完全取决于什么？取决于你怎么存取而定啊。所以，比方说你看到我们在这边来讲的话呢，我去配置什么？配置一个这边有个 structure 啊。然后再配这个阵列啊，所以呢，实际上我配置的东西是什么？假设这个东西是五个单位，那这边就十个单位，所以我是五乘以十，总共配置五十个单位啊。那但是因为我存取的时候呢是这样，就是以这边程式来讲的话，它的行为其实很简单嘛，哈，就是把逐一的这个，就是每次移动一个 byte 啊，去把它的什么，去把它的这个地址把它印出来，对吧？啊，所以它其实整件事没有做什么。很特别的地方啊，那在这个程式来讲的话呢，目前是这样哈。那我们接着去做什么事啊？接着我们去把那个结构做一些变更啊。然后特别注意到一件事，我们这里有个 program pick， pick 跟 alignment 呢，往往它是什么？它是成对的啊。来看一下啊。因为我们要考虑到一件事啊，就是说你大概可以发现什么，在这什么西元来讲会有一些很有趣的状况啊，就是我们凡事都要考虑到效能啊，然后所以呢，你看啊，像是这段空间啊，有 CHR 啦、integer 啦、long long 啊，摆在一起的时候呢，我们会遇到一个很有趣的状况啊，你各自写的时候呢，好像这样，各自写啊，好像是各自写它有不同的大小啊，但是实际上啊。实际上，我们最终配置完的那个空间呢，你看到 ，integer 是一，integer 是四 ，character 是一啊，然后 long long 是八啊，那一加四加八啊，那怎么加呢？都不会变16，对吧？啊，那比方说加起来是13，为什么会变16呢？为什么呢？因为呢，怎样？因为呢，我们考虑到它是个结构体，结构体就考虑到它的什么，存取的效能议题啊。所以编译器呢，往往会帮你做什么？会额外帮你补一些资料进来啊。那补完资料这个东西呢，我们称为叫什么？叫做 padding， 就是讲这边叫 padding。所以注意到啊，我们讲这个 padding 啊，跟这个 alignment 啊，它都是兄弟啊，都是有关的啊。那 padding 来讲的话是什么？它是去塞一些东西进去啊。好，然后。另外值得注意的地方是什么呢？编译器呢，因为会做这种 padding， 啊，为了要符合 alignment 的要求，所以它会做 padding。那 padding 的时候呢，有可能遇到一个状况，就是它可能要摆一些顺序，有点像你小时候在玩那个什么滑轮道啊，或者玩那种积木之类的哈，就是你可能要对齐嘛，哈，所以就导致说你可能要有些顺序的改变啊。所以注意到编译器呢，很可能会把 v1、v2、v3 的顺序把它颠倒过来。为了要什么，让 padding 顺利啊，好，然后注意到呢，这个东西呢，这个东西是会有什么对齐的话，就会有一些
效率比较好啊。所以呢，我们会做什么事情呢？我除了这件事以外呢，我们还可能会考虑到一件事，如果想要不要做那个 packing 的话呢，你可以做一个东西叫 pick。好 ，pack 的事情呢，刚好是这样，把刚才那件东西反过来啊，也就是说，我今天我不去 care 说最终有没有 alignment， 我只 care 说结构体，我配置我期望多大，最终配置应该就多大，而且每一个位置都是我符合期待的样子啊。那这件事在某些情况非常重要，比方网络风暴啊，我们都知道一件事，就是网络风暴它的英文叫什么？叫做 packing。那 packet 来讲的话呢，就是它会很要求说，哎，比方说在排列啊，比方说你可能知道，就是网络风暴的那个资料表示法是什么？是 big endian 啊，所以比方说你的电脑是 little endian， 那你要把 little endian 转成 big endian。那除了这以外呢，我们在这个网络风暴里面呢，会有各式各样那个不同的风暴大小啦，比方说 ICMP 啊 ，ICMP 你知道有63个 byte， 那我要知道，哎，63 byte 里面的某几个 byte 在做什么事啊？某几个到某几个之间又做什么事啊？所以你必须非常清楚说它里面的这个那个结构啊，里面做事。但是这时候我们当然就不允许 alignment 啊，不允许在 padding 啊，否则会怎样？否则你会存取到不正确的位置啊。这样你在这个在compiler 里面会提供一些扩充啊，比方说 GCC 来讲的话，它提供这样 pragma 啊，你可以这样 pick 啊。所以呢，比方说我的 pick 呢对象是一啊，所以我的反正就是以一个为单位，所以 pick 啊，然后你这边可以这样把它还原啊，所以这边在这个 GCC 来讲的话，都会有这种参数啊，比方说另外一个比方说一个东西叫什么 GCC visibility， 就是基本上 programmer 都是 programmer 是那种编译器在用的那些扩充啊，那基本上。不同的编译器都会有不同的，可能会有一些语法上一些出入啊。但是基本上风格大概就像在画面中这样子啊，就让像 GCC 有个东西叫 visibility 啊，所以它就会 push 跟 pop 啊 ，push 的时候可能带某些参数啊 ，pop 带某些。好，然后呢，我就刚才做那个实验就这样，就是把那个资料结构弄大一点啊，所以呢这个 CHR 就有3个啊，然后再放这个256个 integer 啊，然后我就对比两个啊，一个是有 pack 啊，一个是就是这边是有做 pack 啊，所以就是紧密的排列啊，那另外是让编译器去帮你去排啊，就是所以 test2 是没有就排的啊，所以编译器会考虑到这个 alignment 啊，去处理啊。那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什么事情呢？就是在这边来讲的话，你可以想啊，这个 test2 呢是什么？是它会做 alignment 的调整啊。那 test1 没有做 alignment 的调整啊，所以我们这边去比较呢，alignment 跟 unalignment 的那个情况啊。那你会发现好玩的地方是 unalignment 的是紫色的部分啊。Align 是绿色啊，所以你看到绿色的表现呢，一般来说会比紫色的好啊。那除了某些情况下例外啊，那但是大部分来讲的话都是相近的啊。那所以你可以知道一件事是什么，就是说其实呢，以直接讲结论啊，就是现代的这个处理器，现代的处理器呢，基本上已经对这个什么。对这个忘记写哈，就是现代处理器呢已经怎样，已经对misalign 状况呢已经有做很大的调整哈，尤其像 Intel 的架构哈，对这个 misalign 哈 unalign 的处理呢，基本上跟 align 呢不会差太多啊，而且像我们刚才那个实验来讲的话呢 ，cache 影响其实影响比较大啊，注意到这个东西啊，就 cache 影响其实是应该去看它那个什么locality 的影响啊。那但是不代表说呢，你本身做这个什么，做研究 alignment 是没有意思的事情啊。即便有 CPU 帮助，不代表说你做这件事没有意思啊。我们接下来会讲一些考量点哈。然后这时候呢，我们再继续回顾一下啊。但我们刚才有提到那个 malloc 啊，那事实上 malloc 来讲的话呢，它其实在实作来讲的话，也有一些很有趣的地方哈。
我们去查阅那个 Maloc 里面呢，你如果去查阅 Align， 好，你会发现什么事？很好玩啊。在 Maloc 的这个 Main Page 里面呢，其实都讲到这个 Align， 而且其实这边就讲了这件事啊。他跟你说什么呢？这个 Maloc 也好啦，或者是 Kloc 也好哈，它其实会回传一个指标啊。这个指标指向哪里呢？取一个配置机体，而且是什么？它是 suitably align for any building type 啊，所以这个东西很关键的地方是什么？在 Maloc 这个配置的空间呢，其实在这样，它其实要对现有的什么内建形态啊，所以就比方说什么 integer 啦、double 这种内建形态啊，我们要怎样要去能够去 align 啊？所以注意到这边来讲话呢，他有讲到这样的 alignment 哈。那如果说你去看那个 GDMC 啊，所以呢 Maloc 这边描述的东西是什么？是这个一般的行为啊，考虑到底下标准嘛，从这个什么 C99 啦、C89 啦，哈 ，Pages 2001、Pages 2008啊，这东西是这个什么语言的规范啊。那当然底下有写一些 Linux 上特有的行为啊。然后呢，我们如果继续查这个 GDMC 来讲，它其实有写到啊，如果说你的 Maloc 是由这个 GNU 的那个 GDMC 去提供的话呢？他会怎么做呢？他的配置的东西是这样，如果你的系统是64位元的系统呢，他会配置16个单位，所以这样会有16 byte 去 做对齐。好，那你可以做写这样的程式去做实验，那你要用 GDB 去看什么，看它的配置出来的那个空间，那你会发现很好玩，因为既然我们都提到说它是会对齐到16个 byte 嘛，所以基本上你会发现哎。那几个位置啊，就是对齐到16个 byte 嘛，所以就意味着什么？后面几个都是这样，都是零啊，表示它是真的是啊，以16个 byte 为对齐啊。那接着我们来探讨一下这个 unaligned memory access 的影响啊。虽然 Intel 的架构下呢，就是在 Intel 的架构下呢，虽然你做这个依据前面的实验啊。你不管是align 或是 unaligned 的 access 来讲，它看起来不会有那么大差异哈。但是实际上呢，这是要看那个硬体的架构而定哈。不，就是够新的这个 Intel 架构的确是这样哈。但是如果说你考虑到相对比较旧的 Intel 架构，或者是甚至完全不是 Intel 架构，比如 ARM 的处理器啊，那这个东西就会有冲击。那甚至像 ARM 的处理器来讲的话呢，它从 ARMv7 开始呢，有支援一个东西叫 unaligned memory access。好，那注意到呢，这个东西呢是 ARMv7 以后啊，有特别去持做的机制啊。但是麻烦的地方是什么呢？麻烦的地方是要能够善用这个机制呢，其实你需要很多调整啊，否则你很可能没有办法。有效的这个存取啊，所以更好的方就是更直接了当的方式应该是这样，是从源头好就该把这个什么把这个机体操作弄好啊。所以回顾一下刚刚讲那个状况对不对啊？就是如果说你今天那个遇到那种 misalign 的状况，好，所以势必这样，你势必要存取两次的那个 load 啊，然后你才有办法两次 load， 然后再加 shift 啊，你才有办法这样存取到啊。那所以就是说呢，如果你今天要做的事情是这个什么呢？从给定的任何位置啊，就是从给定的任何位置，它可能是什么？是 unaligned 的啊。然后我要把它怎么？要把它变成那个变成就是如果你要从特定位置取出什么？取出特定 unaligned 的位置取出来。那你实际上你要做的事情，其实像画面中这段程式码做的事情啊，我们快速看一下这边在做什么事情啊。我们在实做这个 get 32啊，所以32就是像可以想到说像画面中这样的东西啊。我在 get 32的时候呢，其实我要考虑到什么？有考虑到这种啊，上面三个 byte 啦，底下一个 byte 的这种状况，有分这个 high 跟 low 啊。所以我虽然是存取这个32个 bit 啊，也就4个 byte 啊，那我要先分前三后一啊。好，那所以呢，我先写一个这样的一个 help function 啊，注意到这个是 help function 啊。那
我写这样 help function 来讲话呢，我就去处理这种，处理这种要前面有几个啊？那这边有几种可能啊？就是前面有三个啊，前面有两个，前面有一个啊，那这个状况啊，那当然也可能前面没有哦，那我就可以直接取后面满满的四个啊。好，那总之呢，你可以看一下这段程式码啊，你可以想一下它怎么去运作啊。这个留给大家做这个做习题啊。那所以这边是做一个什么？从任意位置去读取啊，读取数值出来啊。好，那底下呢怎么呢？就是前面去读取嘛，后面就要写入啊。所以呢，这边在做什么？就是我写入一个数值到任意的位置上啊，没有 unaligned 位置上都可以啊。好，然后呢，这边呢是给大家一个练习啊，去看一下这段程式码怎么运作啊。那这个程式码呢，注意到呢，它是有个假设的啊，它假设你的那个机体范围是32个，就是32位元定值的范围啊。那如果要改成那个64位元的话，需要做一点调整哈，一样也是给各位做练习哈。好，那总之你可以发现一件事是什么，就是说我们机要在这个，你大概懂为什么我们要很熟悉这个 memory access 啊，因为不是每个硬体都是像那个 Intel 这样子啊，它不用去理会啊，不用去理会那个misalign 的状况啊，那更多处理是像这样 on 啊 MIPS 啊或者其他的那种 RISC 啊，基本上它在这个设计来讲的话，遇到这种 align 的状况，它就很可能它只能处理 align 的 access 啊，所以如果说你要存取任意位置呢，你往往要透过这个画面中这个程式的协助啊，否则你会做不出来。好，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呢，在 Linux kernel 来讲的话呢，它自然也有考虑这个状况啊。因为呢，在整个机体操作来讲的话，要让机体变得更有效啊，其实你应该做什么？要做那个alignment 啊。那当然有些架构可能不需要，比方说够新的 Intel 架构啊，所以你会发现这个很好玩啊。在 Linux kernel 来讲，够新的架构呢，甚至讲是忽略的，也就是说我 align 也好 ，misalign 也好，不管啊，反正因为因为你行为够快，但是在不同的架构，比如说 on 的架构啦 ，MIPS 架构啊，它就会有这样的一个存取啊。所以 Linux 为了这件事呢，特别去开发一个对应的一些function 啊，让你去可以去做什么，会做这种处理啊。那他这边有跟你讲说，为什么这个 unaligned memory access 是不好的啊？你可以看到这个东西啊，某些硬体架构呢，它其实不就是某些硬体架构是可以处理的哈，但是好玩就是通常的都会有些效能上的折损啊，然后在什么呢，在某些硬体架构呢，甚至怎样，它不允许去做 unaligned memory access 啊，它会发生什么，它会发生 exception 啊，所以注意到啊，这个东西就会 exception 啊，那遇到这 exception 怎么办呢啊，你当然可以在 kernel 里面做一个额外处理，就是 kernel 遇到这样 exception 的时候去解决啊，怎么解决呢，给你一个小提示啊，解决方法跟这个东西很像啊，比如说他要去 set 一个 unaligned memory 啊，就失败怎么办啊？那 kernel 里面就有类似这样的程式码，去把它做，就是原本是你想象一件事哈，原本要存取的东西是像这样啊，在这里啊，但是我不可能，我这边来讲会触发一个 exception 啊，所以呢，我就直接怎样，我直接把它换地址啊，就把它那个换，就是把一次的机体操作换改成两次啊，那。这样的话呢，在 Linux kernel 里面其实有做这种 unaligned memory access 的一个 handling 啊，但是注意到这件事，这个东西对效能的冲击非常之大啊，所以呢，这个东西也是不好的。好，然后那更惨的地方是什么呢？某些硬体架构呢，遇到这个 unaligned memory access 的时候，不只会触发这个 exception 啊，更惨的地方是怎样？甚至没有办法去克服啊，所以就待在那里了哈，就是没办法啊。那当然还有一些状况是什么呢？某些硬体架构呢，它没办法存取这个 unaligned memory access 啊，然后呢，但是有可能这样，有可能会存取到不同的空间啊，所以这个东西很恐怖啊，就是说你看上面是怎样会触发这个，其实。底下的 case 比上面还糟啊，因为这个状况你还可以让 programmer 知道说，哎，他写程式没写好啊，他可能花一点时间去处理啊。可是底下的状况就惨了，
这个什么，完全不丢任何 exception 出来，所以它直接让你存到不该看的空间啊、哦，所以你怎么办？你当然就死在那里啊、哦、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麻烦的问题。好、哦，那这也是希望大家去那个去思考啊、哦，就是说我们要怎么去克服这样的一个问题。好，然后接着我们来看这边啊、哦，这边有一个关于影像处理的一个简报啊、哦，这个很有趣哈、哦。在影像处理的这个领域呢，哈、哦，不是只有演算法而已哈、哦，其实包含说这个我们如何有效去实作程式，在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议题哈、哦。嗯，是不是在看完哦？哎呀，终于看完哈。好，那你可以看到一件事什么呢？就是说，在这个标题可以看到说它是一个什么？它是一个 computer vision 哈、哦，电脑视觉的一个简报啊、哦。然后里面呢就提到一个很好玩的东西，好、哦，当然你就知道它在处理影像啊、哦。那这东西跟 alignment 什么关系呢？没关系，我们有点耐心来看一下。好，在这边来讲话呢，你可以看到什么事情？就是说，像电脑视觉这样的一个领域呢，它往往无可避免，它一定要考虑到效率啊、哦，有非常多的层面是透过演算法去实作啊、哦，去做出更好的演算法。但是呢，光演算法不够，因为我们在实作过程中呢，总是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像画面中看到这样啊、哦。假设它的 word boundary 是这样啊、哦，就是说我每四个 byte 是一个 word boundary 啊、哦，所以我是每次这样四个 byte 啊、哦。所以我每一次都是这样四个 byte 存取，可是尴尬的地方是什么？你总是有这种资料是夹在中间的啊，所以势必呢，你要左边呢先读取完啊，然后呢再读取右边这个，再把左边里面的取出来，左边里面的右边取出来，再把右边里面的左边取出来啊，再把它合并起来啊，所以呢这个东西呢就会涉及到什么呢？涉及到这个效能的冲击，而且呢，依据刚才 Linux Kernel 这篇文章、哦、提到的这个文件提到的内容、哦、你付出的代价其实就比你想中的大多了、哦、所以你可能遇到什么遇到效能上的问题、哦、会遇到更多的 exception， 甚至这样完全不丢 exception， 只是存取到错的位置、哦、那 Linux kernel 也好、哦、或者说我们今天讲很多那种西元程式也好，我们其实都要考虑到不同的环境、哦、所以我们要考虑到跨平台、哦、跨平台来讲，不是只是让手机跟你的电脑上能跑就叫跨平台哈，虽然现在都所谓跨平台是这样啊，我们真正讲的跨平台是要从这种嵌入式的装置、超级电脑啊，甚至包括说月火星探测号啦这种航空太空的东西啊，一口气都要考虑到，而且要考虑到不同的硬体等级啊，有慢的啦、快的啦、有多核的、单核的啦，反正有一大堆不同的组态都应该去考虑啊，所以注意到你为什么需要了解这个Alignment 呢？哈，其实很大比例是为了什么？去搞定这些议题。好，然后我们休息一下。接着我们来探讨这个跟机体配置有关的议题。哈，那你可以在共笔上看到这部分。哈，就是 GDBC 的 Mellow 跟 Free。事实上 ，Mellow 跟 Free 来讲，它只是提供个界面。啊，就是说你大概可以看到我们好。这几次的讲座你大概可以知道这个逻辑、哦、事实上就是其实你要了解为什么你会发现说西语言会变成很多大学的这个课程教材、哦、其实不是因为它简单，绝对不是简单，而是它让你有足够多的能力、哦、去掌握硬体、哦、当然有个前提是你是个成年人，知道自己要干嘛了、哦、好，然后所以你事实上要精通西语言呢，绝对不能把它当语言看待的话就完蛋了哈、哦。它其实是什么？它是一系列思维，还有各式各样的哲学啊，这种 Unis 的哲学啊、哦、，Unis 的一些考量点啊、哦，还有一堆文化啊、哦，一堆这种开放文化的继承啊、哦。再来是你要很了解这种系统的运作机制。我们刚才讲的 misalign 啊、哦，这只是其中的一个环节。然后接着我们来看，就是说为什么要特别了解这个 Mellow 跟 Free 哈？那我们去解释一下我的这个背景哈。我们在去年的时候呢，在 Linux Foundation 举办的这个研讨会上呢，我们有一个发表一个东西哈。这去年在这个Linux Foundation 举办的 Open Source Summit 哈，北美我们成功大学发表一个相关的研究哈。然后
在去年的时候，不是去年啊，其实更早以前啊，从2012年开始啊，成功大学加入这个 QB50 啊。那 QB50 是很有趣的计划啊，那我们值得我们稍微提一下 QB50。好，这 QB50 呢是就是欧盟的这个欧盟。那这个计划非常长啊，就是我想一下怎么跟你解释哈，哎呀，好烦啊，应该有时候都搞不懂学校网站在干嘛哈。基本上你只能在成大的网站找得到资料，但是有时候我学校网站有时候不见了，不知道怎么跟你解释这种事啊，对吧？又不开怎么样？哎，好，总之就是说的这个在2012年开始呢，就是有。五大洲啊，就是你可以看到说五大洲，然后有16国啊，那将近50间大学哦参与啊，所以像台湾的话就是成功大学，然后澳洲啦，然后南非、中国、德国、西班牙、芬兰、法国啊，诸如这些啊。那你可以看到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就是说呢，实际上台湾的太空工业没有可能也没有你想象这种差好，至少台湾在这个QB50 的欧盟的 QB50 计划基本上是。有做东西出来的哈，然后在去年啊成功的就是发射这个 Phoenix 啊，就是 CubeSat 啊，那所以这个东西来讲的话呢，就是在2015年10月这个什么混合火箭发射后面哈，它就是一个什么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里程碑啊，然后现在呢我们也在进行那个。下一代这个 CubeSat 啊，就这的发展啊，那下一代这个发展的话，就会有更多的这个更多的老师啊，更多的有学生加入啊，所以如果说你对这个项目有兴趣啊，你可以跟我联络啊，那我最近也在规划这个部分的这个就是多功的作业系统的设计啊，所以在整个QB50 的计划呢，它是做这种科学啊，科学的那种研究啊、分析啊，然后呢这让我们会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冲击、哦、不是冲击是冲击、哦、就是说当你的系统要扩充、哦、目前就是去年发射到这个去年上轨道这个 Q 那个 Phoenix、哦、它没有 camera 功能、哦、但是下一代的会有、哦、那你可以思考一件事，就是当这个 camera 功能进来之后了，那它可能做事情越来越多、哦、我们不可能把所有影像都传回到地球表面在做事、哦、很可能就在这个 CubeSat 就在这个人造卫星上做足够多的运算，而且有趣的地方是它里面用的处理器很可能跟你的手机用的处理器可能是差不多的、哦、我讲可能嘛，就是我没跟你讲事实嘛，就是说它就是可能是这个档次的、哦、所以你会发现一个有趣的地方是你身边的很多装置、哦、跟这种太空的、啊、这种技术可能它没有太大落差、哦、但是反过来说呢，软体设计就很大的冲击啦，因为以前呢就是在去年那个版本事实上是不用配置动态机体的，所有机体几乎都是静态的，但是后来就会考虑到动态机体配置，像 camera 中对不对， camera 有不同的解析度的、啊、不同参数的，所以它这个而且机体存取一定要很有效率，这是我们在 CubeSat 遇到的问题。然后再来是你可能知道有个计划叫 ARC， 那 ARC 在之前也有去透过群众募资，好，然后让大家知道说这个这是这样的一个火箭技术，好，那事实上呢，在这个来讲的话也是非常重要的里程碑，好，就是台湾人不只能够设计自己的人造卫星，好，就像福尔摩沙卫星5号，好，福卫，好，5号啦，跟后续的这个7号啦之类的，好，那除了这以外呢，其实台湾人也有能力自己去开发自主的这个。火箭啊，那所以在 ARC 来讲话呢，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思维，就是去开发里面的这个什么用 Linux 啊，因为整个在我们这个 ARC 来讲很有趣的地方是啊，这哦忘了讲啊，这个顺便讲个小故事啊，就是那时候2年前我们那时候刚接触到 ARC， 其实有趣啊，就是我一开始就看这些报道嘛，看到这些什么火箭阿贝，好，那很认真带领这个研究生啊，那我就认为说啊，我又不懂火箭啊，我物理又不太行啊，数学还可以啊，但是物理不太行，那这跟我有什么关系啊？那直到有一天我接到一通电话啊，
就是一封 email， 一通电话，好，就几乎同一个时间发生了，那反正就是说问我说有没有帮忙这个计划，那我总觉得是不是记错人，所以我就不理他，然后就是 email 我就不理啊，然后那个电话也不理，但是电话是打太多的风我就把它接起来，发现诶还真的是找我，然后所以总之我就两年前开始去协助这个开发这个软体系统，那我们那时候的一个很重要的蓝图就是希望说学习这个 SpaceX 的这个模式，所以我们基本上有用的跟 SpaceX 很像，就用三规的三规东西做到工业规格或者太空规格，然后呢这个很多东西我们都是用开放原始码的。好，那用开放原始码有什么问题呢？本质上没有太大问题，但是很多开放原始码的专案都用到大量的记忆体配置，动态记忆体配置，所以导致呢我们要解决一个很麻烦的问题，就是说如何在这种太空的不管是人造卫星也好啦，或者说这种火箭也好，所以这个我觉得我真的运气很好，就是说刚好这两个项目都跟我有关系嘛，所以对，如果说你对这个太空技术是有憧憬的，不管是做人造卫星啊做火箭啊，其实都可以跟我联络啊。然后所以就过程中呢我们发现一个很麻烦的问题，就是说你要怎么确保说你的执行时期的行为是完全符合预期的。我们这时候要讲到一个词叫做 real time， 那 real time 呢其实跟 real fast 是两码的事， real fast 就是很快，就是说就像跑步一样，尽可能快就尽量跑，但 real time 不是， real time 着重的地方是它的行为是符合预期，比方说它像百米赛跑一样，从百米赛跑到这个马拉松，百米赛跑就是冲快，但是马拉松在意的地方是稳定，就是说你这次跑 马拉松你的时间是多久，下一次跑马拉松应该也是多久，如果说你每次跑呢基本上你都在某个范围内，这表示什么，表示你是一个什么符合预期，我们称为这样子叫做 real time， 就是说所以它其实它着重不是多快，反过来说很多 real time system 它其实很慢，它的这个处理速度可能不快，但是它每次做特定的事情都可以符合预期，比方说我一 millisecond 可以完成什么事，两 millisecond 完成什么事，就是固定可以完成，它不会有严重落后，也不会有超前，然后来看一下这个状况，就是说事实上呢在很多公司其实都有发展自己的这个 memory allocator， 你可以看到这个是 Facebook 的报告， Facebook 自己也去改善一个 allocator， 那这 T7M6 是谁开发的？是 Google， 所以你看到这些大公司基本上都这样开发自己的 allocator， 因为他们的情境，那系统预设的东西是什么？就是这个 GDPC 预设的，所以你看到这个不管是 Google 也好啦 Facebook 也好，基本上都会发展自己的 memory allocator， 那甚至你可以在 OSDI 啦或是那个Eurosys 这种系统软体的这种第一线的这个研讨会，那你会发现说基本上这个议题呢大概是不见得每年会出现，大概但两年，但每两年每三年都出现这种论文，那这个关键地方在哪里？就是说事实上呢我们要考虑的议题是要怎么让它 scale up， 也就是说随着执行序数量越多，随着硬体的这个规模越来越复杂，我能不能怎样有更快的效能提升，所以我们讲的是 speed up。 除了这以外呢我们还要担心一个状况，有些东西是它可以很不错 speed up 很不错，但是呢到某个等级之后它会有 unstable 状况，就会遇到不好的状况，就是你看到这个会掉下来，为什么会遇到这种掉下来呢？就是会有一大堆竞争，会有在 kernel 里面的竞争啊， user level 的竞争，反正总之我们要的东西大概懂了，就两个，又要 scale up， 就是随着这个硬体执行序越来越多，那我可以越好的表现，但是呢我又不能变坏，就掉变坏的太快，所以整件事呢难就难在这个地方，就是说我们如何去设计一个memory allocator， 是怎样呢？它是 scalability 要很好，要稳定，然后再什么，它是它的 locality， 我们讲的 cache locality 要很好，它不会随着这个频繁的 context switch 的处理啊会导致效能的冲击，然后呢在它的整个延迟，在我们的演算的层级，还有在实作层面，要考虑到这个 pipeline 的影响 branch prediction， 不然说 cache， 所以这个一直到现在为止还是很多单位很在意的议题，所以你可以看到说像这个像刚才提到这个东西像那个
J.E. Mailok 啦，哈，是 Facebook 在维护的啊，然后 T.C. Mailok 是 Google 在维护的，基本上这些东西呢都还在一直在演化啊。然后呢，更麻烦的地方是说，如果你考虑的东西是 Real Time， 注意到哈，我刚刚讲的东西还跟 Real Time 没有关，它是一个一般性的。如果你考虑的是 Real Time， 就是说我所有的机体配置啊，其实在怎样，它要在时间范围内要完成啊。换个角度想，它是啥？它是可预测的。如果你的allocator 的他行为是不可预测的，那这可能会导致整个系统转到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冲突，会带来一个可能会对系统的行为导致影响。那一旦呢我的行为本身没办法做到 deterministic， 那会发生什么事呢？就是比如说你的任务可能会这样，会执行不完，那你任务一旦超时，有可能这样整个专案就会失败。你就想象火箭的任务，对，它每隔一段时间就要去调整它的什么，调整它的姿态啊。所以如果说你调整姿态某一个环节来讲，突然怎样，计算时间比预期的长了啊，那你要想一件事，火箭是每秒移动7公里，不是7公尺，是7公里啊。所以每秒移动七公里啊，所以一秒是吧，一对不对，就7公里啊。那所以你只要姿态有点不对，那个落差会非常的大啊。那所以整个环节来讲的话呢，难就难在说你怎么确保说你的这个行为啊，不是走运算，因为你过程中还是可能会配置机体，我刚才提过了，因为我们软体不太可能重写啊，我们整个策略是跟 SpaceX 很像啊，用开放源码技术啊，然后用这个用成熟的软体的组合啊，但是很多软体不是为了这个太空的需求去发展的啊，所以势必我们要做一些调整啊，所以为了这件事呢，我们去发展什么自己的Memory allocator 啊，然后那这份投影片你可以慢慢看啊，就是他就讲到说什么，就是memory allocation 的那个行为啦，好，那所以总之就是说，在我们终极的目标是这样啊，它可以 scale up 啊，而且它又可以稳定的，不会遇到那种各式各样的那种 contention。那所以这个整个环节啊，就是很困难的地方是什么？就是我要怎么做这件事呢才能够符合预期啊，其实很不容易啊。那事实上在我们整个做的过程中呢，其实遇到很大的一个困难啊，所以其实还在调整啊。好，那在我们这个行为来讲的话呢，就是这样，第一个要做到这个 thread safe 啊，所以就是说我们不会因为执行序的数量增加啊，导致你配置机体的时间是会大打折扣，不会这样啊，就是说我们整个行为是 deterministic 啊，就是说我的配置机体的时间啊是可以，比方说我们如果说宣称是常驻时间啊，那我就不应该随着执行序数量增加然后那个配置时间忽长忽短啊，不应该这样啊，它应该是一个范围啊，或者说会依据一个特可以推知它的这个行为啊，甚至可以去预测啊，预测这一次的那个时间跟下一次时间的它是不是在一定的范围内。好，那除了这以外呢，我们还要去追踪啊，追踪这个机体的那个使用啊。像这里来讲的话，你可以看我们这里还去发展一个什么 tree like 啊，就是说，哎，它其实可以去追踪啊。比如说我去配置个机体空间这么大啊，那配置机体的时候呢，我可能要配置下一层的机体啊。比如说第一个元素再配置机体，第二个元素再配置机体，第三个再配置，依次再推啊。那我们这么可以一口去追踪到这些机体的那个使用啊，去把这些这种相应性去追踪起来啊。那事实上这些东西已经有了，在那个 Sandbar 啊 ，Sandbar 里面有个东西叫 T allocate 啊，就是做这个议题啊。那除了这以外呢，我们还要需要做什么事情呢？我们要去降低啊，刚刚提到这个 fragmentation 啊，然后呢降低这个系统固件的这个成本啊，还有同步的问题啊。所以在这边来讲的话，我们去试做一个什么 structure aware allocator 啊。所以简单就是说呢，比方说像你可以看到画面中这段程式码啊，我去有个结构体，对不对？叫 matrix 啊，那它有 raw 跟 current， 还有它对应的那个资料啊。好，那这个资料显然它就是要连续的嘛。那我在 new 的时候呢，我就很简单，就是配置，比方说你是4×4啊，4×4的一个阵列啊，然后你可以用这个，我们把所有的这个 allocate， 把那个 malloc 系列的东西都加个 n 啊，那去跟原本的那个做区别啊。那你可以看说，哎，我这边来讲呼叫这个 nklog 啊，那配置完啊，好玩就像什么呢？哎，你看到、哦、你明明就是每个 row 跟 column 对不对？还记得吧？好，看这个，这边有个复位圈对不对？啊，针对每个 column 去配置啊，所以你看我这边配置 klog 一次，
这边又呼叫了那个 LK 一次，好，但是好玩的地方是我 free 的时候只要 free 一次就好。那你总觉得，哎，不对啊，这边配置的时候不是有个复回圈吗？啊，这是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本质上会去追，啊，会去追它的那个，追它的机体的使用，啊，所以只要呢你是在我配置的范围内，啊，又在配置机体的话呢，啊，那 我 free 的时候就一并把 free 掉，啊，那你可以去参考这个原始的程式码，是这样，啊，那再来是什么呢？再来是光做那件事，只是避免那个 memory leak 啦，其实它没办法做什么事情啊。没办法做太多有用的事情啊，真的要做有用的事情要来这边看啊，就是这边你可以看到说另外一个东西啊，我们设计一个东西叫 reference counter 啊，也就是说呢，在我存取记忆体的时候，事实上呢，我会有一个 counter 啊，就是叫 reference count 去追踪啊，追踪它用的状况啊，所以就是说在你可以想象说我实际上呢会有个池啊，就是一个空间啊。他会去记录啊，他现在有没有在用啊？所以呢，比方说我去一个程式去配置机体的时候呢，我先去问啊，有没有没有用的啊，可以让我去用啊？那接着我配置的时候，不是就配置完就不要去标啊？我已经在被人家用了啊。然后呢，我们这个设计来讲是鼓励大家重用既有的这个空间啊。所以这样的好处是什么呢？只要呢你重用率够高。那你配置机体的时间基本上怎样有机会是做到固定时间的，它不见得是常数，但是它在配置机体的时候，因为它不需要配置个新的，它永远就是拿旧的啊，以 reference count 去追踪旧有的什么旧有的这些什么，就是比方说每次用的时候就加一啊，那每次释放的时候就减一啊，我去追踪这个哪些东西可以让我重用的啊，只要越多重用，那我越有机会怎样做到这个可预测时间。好，然后我们称为这张技巧叫什么呢？叫做 memory pool 啊。那我们也把这个东西把它整合进来。好，所以接下一个例子是什么？就是说我们怎么去设计这个，我们这样 memory pool 之后呢，我们怎么去设计一个有效的一个 allocator 啊？那底下呢，我们就开始回顾啊，回顾像这个ptmalloc 啊 ，ptmalloc 是 glib 新预设的啊，预设那个设计啊。这等一下我们会继续讲啊，所以我们就先跳过。然后再是像那个Facebook 啊，或者是 Firefox， 还有 Android 啊 ，libc 用的这个 jmalloc 啊，然后再是我们来做一个效能的分析啊。好，注意到了效能分析的工具很重要啊，所以如果说呢，你把刚才那个像 Google 做的啦啊，然后这个是 glibc 的啊，好，然后还有这个我们锁定的对象的锁定的这个 malloc 啊，叫 dmalloc。那如果说你 benchmark 没有找对的话呢，像你画面中看到这样的一个画面哈，有点尴尬。好，你发现哎，这些 allocate 怎么看起来都没有差别？好，不是这些实作没差别，而是你挑错什么？你挑错 benchmark 啊。所以，比方说你拿这个东西来做分析就不对。好，那我这边呢，挑了一个东西叫 AACDC。ACDC 呢是一个研究专案的一个副产品啊，它就是去 benchmark 这个 heap management 啊，所以就是我们刚才提过哈，这个讲 heap 不是资料结构的 heap 啊，这边讲的是什么？是这个讲那个 memory pool 哈，现在系统可用的这个空间啊。那事实上呢，这个工具很好用啊，可以让你去分析的这个机体配置器的行为啊，还有包括在多核情况的表现。好。那这是我们这个系统配置啊，它是一个2GHz 的那个的这样啊，然后如果打开 HT 的话呢，总共可以24核啊，然后 8G 的 memory 啊，然后就比较这几个啊，第一个是 ptmalloc 从 glibc 来的 ，tcmalloc 是 Google 的啊，然后 jmalloc 刚才提到 Facebook 的啊，然后再是我们锁定的这个什么，锁定的这个 dmalloc 啊，然后。这边呢就会发现一些很有趣的事情啊，好，比方说呢，注意到纵轴是对数时间，好，所以呢以这边来讲的话呢，时间越短就越快，好，反过来说放的越上面的东西就这样越慢，好，好，然后呢我锁定这个 dmalloc 可能就比较蛮有趣的啊，就能看到哎它的时间啊就做到就够短了啊，然后如果说你对比什么，对比这个，对比像这个。要注意标那个颜色哈，那个两个看起来很像对不对？我们标的是
如果是这个比较淡的淡蓝色的东西呢，是吧？淡蓝色的地方在这里啊，这是基底不是预设的啊。所以你看到，哎，跟预设比起来，我们这种配置时间在四颗来讲会比较就是最快的啊，而且是快了将近一个数量级啊。然后呢，再来是以机体的开销来讲话呢，它会付出一些代价啊。机体开销来讲话，你可以看到最低的是谁啊？你发现 A 最低的其实是什么？是这个系统预设的这个。基本预设的这个 PT metal 啊，所以大概知道一件事，为什么有那么多人在从事这个机体配置器的这个改善啊，但是呢在 GDBC 啦或者在很多 LIBC 来讲啊，通常不会把这种机器的那种效能改善加进来啊，很多时候是为了什么机体的考量啊。那但是对我们的情境来说的话呢，我们要求是因为在我们的系统来讲的话，我们的机体是可以去规划的啊，我们比较在意的地方是动态配置的时间啊，所以来讲话呢，我们就会去这样的一个设计的哈。那这个东西在更多核的时候就更明显啊，你看这个东西哈，更多核的话，你就看像 PT Metal 啊，在24核的时候呢，你看就火力全开的时候怎样，这是它是最慢的啊，配置时间是最久的啊。那我们的来讲话就是配置时间就是这样，就是最短啊，所以我们讲这个 deterministic 这个件事很重要哈，所以。比方说我们锁定的区段如果是在这里的区段就很重要啊。你看如果说我们今天从那个什么小的物件啊到大的物件啊，其实配置时间不会差异太大。但反过来说呢，这个什么 PT Metal 再从小的物件到大的物件啊，它差异怎么样？很可怕，对不对？就将近两个数量级的差异啊。但是对我们讲，以我们的例子来讲，从小的物件到大的物件啊，还不到一个数量级的差异啊。所以这也是我们在这个设计上啊很重要的一个考量啊。所以就是说总结来说，我们会看到什么事情，就是说我们要去提升它的这个 scalability 啊，你必须要找到这个在我们所谓的这个 critical path 啊，这个什么这种你要把它问题的找出来啊，然后你的这个什么你要能够去重用啊，就是透过 memory pool 类似的技巧啊，去重用近端的啊，就是比较近的那个机体啊，然后呢你要能够去，因为你有很多那种竞争，有那种所谓的 contention 啊，你要怎么去降低的 contention 的冲击，然后你甚至要去设计一些 lag free 的机制啊，然后除了这一半的话，你要去降低这个存取机体的那个成本啊，所以你的 heap 啊，你的 private heap 就是你在内部的这个资料结构啊，其实你要有足够多的这个调整啊，那这个过程中呢，对这个cache 的冲击其实还蛮大的啊。那底下也是一样哈，好，所以这个过程中其实，对我们来讲是一个很棒的一个体验哈。这个体验让我们知道说，针对这个六段环境设计一个特制 LK 的是可行的啊，但你要付出一定的代价哈。然后过程中呢，你可以看到这边量化很多量化分析啊，我们其实一直到现在都还在做啊。所以如果说你对这个议题有兴趣的话，可以欢迎加入我们啊。我们希望说。可能过一段时间，我们把这个东西把它发表出来啊。这里面呢，其实发现很多事情，就是说它是跟那个硬体的行为啊，其实影响也很大啊，就跟我的那个硬体的配置啊，哦，有很大关联。还有你跟那个任务形态啊，所以你要怎么兼顾说又要通用啊？为什么要通用？因为我们都短期都是用 open source 的啊，一定要通用啊。但是又要考虑到这个硬体特性啊，能不能发挥啊？然后呢，甚至刚才前面有提到那个 memory-wise 啊，就是 memory 的。Advice 啊，这种我们这种东西也会必要时候也拿出来用啊，提示 Linux 的那个 Virtual Memory Allocation 啊，去做必要的事情啊。所以你可以知道一件事是什么，就是说我们今天关注这个 Metal 跟 Free 啊，在这个我们称为叫做 Mission Critical Linux 啊，就是说这种对什么效能啊，对这个行为啊非常关键的那个的情境呢是很重要啊，但是。即便你不是这种情境来讲的话，你用在什么伺服器，好像你可以看到的像 Facebook 啊，像 Google 什么，他们都花很大力气去改自己的这个 locator， 好，才能够适用在云端啊，适用这种很频繁的这种资料的存取，好。所以呢，迈向专业的程式开发，好，你其实不可避免就是一定要去搞懂啊 memory allocation 的影响，好，甚至你应该为自己的专属应用去开发一个特制的 allocator。Allocator， 好，那我们这边来讲一下这个 GDBC 的这个实作，基本上呢，它会分两种，
memory request 啊，有分小的物件跟大的物件啊。那我们先来看小的好了。小的就是说呢，小的关键地方是怎么让做到 cache friendly 啊。那我们都知道一件事叫什么，就是我们称为叫 cache locality memory locality 啊，或者说 locality of reference。比方说呢，在我看一下，好，比方说你可以看到画面中这张图啊，你看到机体是一个线性的啊，那这个注意到 cache 的这个存取，它是什么呢？它是 sequential 的啊，主机体你可以把它当做 random access， 好，注意到这是一个相对的啊，你可以当做一个 random access， 就是随机存取。但是呢，在 cache 来讲的话，它是 sequential 的，就是它是循序的啊、哦。那它就会有一个东西叫，就是叫 reference 啊、哦。那另外一个东西叫 locality of reference， 在讲什么事情？就是说，事实上你存取的东西可能这样，已经存取过的，啊、哦，或者临近的，啊、哦，好。那不管是存取过的东西，或是在临近的，都有共同点，它必须要怎么样？要够近啊、哦，最好是这样，刚刚碰过的东西。那所以依据这个思维来讲的话，你要怎么发挥 cache 的效益来讲的话呢？我是这样，让它保留在一个固定的大小空间，然后让它迅速回收再利用，注意到它里面也是一个 list， 注意到它这个 list 是一个就是一个区块接着一个区块的，是小的 request， 所以它小的定义是什么？小于64个 byte， 你可以想一下为什么是小于64个 byte 呢？跟 cache 量的 size 有关，在很多这个 cache 量的 size， 它可能是什么？它可能是16个 byte 啦，64个 byte 啊，这种设计哈、啊。那所以这个 GDBC 呢，就是参照这个 cache 量的大小啊。好，然后呢，比较大的 memory request 是什么？像是大于512个 byte 啊，那它的这个策略就用这个 base fit 啊去找啊，去一个空间里面找。那其实这个除了 base fit 以外还有很多啦，好，比方说有什么有 first fit， 在早期 Unix 来讲的话呢，基本上它的用法是什么？是用这个那个什么，用那个 first fit 啊。那 first fit 会有一些问题啦，就是比方说它会有那个碎片化的状况啊。不过在早期一些实验发现，其实 first fit 其实很多时候都是适用的啊。Base fit 你要付出的代价是相对高的，因为你要去走访有效的，就走访所有有效的范围啊。所以注意到呢，我们今天讲这个 base fit 呢，不见得是每一次都是 base fit 啊，其实还有看这个情境啊。好，然后再来是，如果你遇到一个非常大的一个 request 啊，比方说大于这个128KB 的话呢，啊，直接用这个 mmap 啊。所以就是什么，让 Linux kernel 的那个机体管理器自己去处理，好。然后注意到呢 ，mmap 的这个使用呢，我们前面有提到嘛，它是什么？它是，哎，忘记了，帮你复习一下啊。mmap， 它其实是把这个档案，好，把它对应到这个机体，好，那当然也可以机体对机体，好。那过程中呢，就会涉及到 Linux 的那个管理策略，好。然后比较麻烦的地方是说，当我的 request够大的时候呢，因为这个东西是交给 Linux 的那个 memory management， 就我们称为叫做MM， 这个都注意到在 Linux kernel memory management， 因为太长了，所以通常说缩写成 MM。 在 Linux 的 MM 里面呢，这个它又涉及到另外的一个策略，像刚才提到这个 slab 也好啦，或者 slub slub 也好，那基本上呢，它的这个变化其实是很大的，所以通常呢，我们还会做一些策略啊，就是说啊，比方说我去降低啊够大的物件的这个存取啊，就是在写程式来讲，我们想办法去让这种状况减少啊，或者说我一开始就配置好，好，然后能够去重用，像前面讲的 mempool 啊。好，那接着呢，我们来讲，就是说呢，事实上呢，在这个GDBC 的实作呢，还有一个东西叫 Arena 啊 ，Arena。在做什么事情呢？就是说，事实上呢，我在配置的时候呢，还有考虑到一个状况，就是会有不同的程序啊，甚至还有不同的核啊在竞争啊。
所以注意到一个很重要的议题是什么，就是 GWC 呢在设计的时候，它的那个malloc 在设计的时候呢，它不能只让一个子区可以配置到机体啊，其实有可能要好多个子区要去配置机体。好，你看哦，总共空间只有一块，有可能只有一块，那所以我如果今天只有一个人用的时候就没问题，对不对？那两个人都要配置的时候会发生什么事？会不会有竞争问题？会啊。会不会你等我，我等你的问题？有啊。所以注意到呢，这个东西都有可能是影响到这个 allocate 效能啊。像我们刚才前面展示给大家看的 dmalloc 啊，那就是想办法去降低这个什么这些 contention 啊，不管是 user level 的 contention 或是 kernel 的 contention 啊，基本上想办法去降低啊。然后呢，注意到呢，在刚刚有提到，就是事实上在 GWC 里面的实作，它其实是以机体的整体开销成本为主要考量，而不是以多子连续情况下的这个效能啊。所以如果说你想对这个多子连续的情况下的效能想有兴趣的话呢，你可以去查一下这个，我们刚刚有提到有一份报告嘛，对，比方说这个，好，你可以去看这个报告。跟这一份啊，就是有提到这个在多子连续的情况下啊，其实要考虑议题真的是很多啊。那在里面的话，其实就有提到说，包括说GWC 啦，哈，还有说像那个 JMalloc 的哈，它的这个实际的那个实作机制啊，那以及说整个我们在要怎么去衡量啊，衡量它的那个机体的向的变化啊。就像画面中可以看到这样子啊，就是你可以看到说，在这个特定情况下啊，你看啊，这个很好玩的哈，你看这个子连续数量增加的时候啊，原本的跟这个新的啊，那你看程式码根本就不用动啊，程式码不动的前提下，只换了机体配置器啊，所以你看到原本的要花的时间这么长，对不对？啊，将近5秒啊，但是换了这个新的 allocator 之后呢，哎，只要1秒多啊，所以这个非常大的一个影响啊。好，然后这个就是为什么有那么大的影响呢？就是因为什么？来自这个竞争。好，接着呢，我们再继续跟大家探讨啊，就是 GWC 的实作呢是降低什么？降低这个多个子连续的情况下呢，它的整个机体的浪费啊。但是实际上这些 contention 呢没有很特别的去处理，所以像刚才提到这个 TCMalloc 啦，或者 JMalloc 基本上都花很大力气去解决这样的一个议题。简单说它都要分这个几个状况，像 Malloc 会有一个 state， 最大的你点这里面每个东西呢都是吧，它其实是一个对应的，像这个东西呢就是这样，就是你可以查到就是有非常多人在分析这个PTMalloc 的程式码，这个东西很关键，尤其在云端的一些底层的基础建设，这东西超级重要的，因为你要想我们在云端的电脑基本上绝对比画面中这个档次高太多了，就是随便都是那种更多核数的，然后呢它的那个工作量可能都会彼此竞争，所以你今天一个程式，比方说我涉及到malloc 可能同个时间有一大堆程式都要求要 malloc 所以这个往往过程中呢，就无可避免就会有这些竞争发生那我们要怎么去降低这些竞争的冲击这就要去思考了然后再来是这个 malloc， 你可以看到这个 state 就是记录这个 arena 的这个状况然后像是这样然后你可以在执行时期呢，可以去印出目前的那个目前的行为。然后这个是它大致的那个什么，大致的那个大致的那个示意图然后我们快速看一下这个 malloc 它的那个行为我们要注意到一件事就是 malloc 呢，它实际上会涉及到一个东西叫 OHE 这个 OHE 在做什么事情呢？就是我们去想一个议题来看一下这个 malloc 那个原型宣告你看这边给定一个
size 底线 T 的一个形态啊，所以就注意到啊，我们底线 T 表示什么？底线 T 表示是透过 type define 过来的啊，所以在这边来讲的话呢，以我现在的电脑来讲，它是一个什么？它是一个有号数啊，所以我这边来讲，讲错了，这边是一个无号数啊，无号数，所以我这边输入一个无号数，那输入一个无号数之后呢，我透过作为系统的协助，我去配置到一段机体空间啊，而且假设这段空间是合法的啊，所以注意到就回传一个地址。好，到目前为止没什么问题啊，就是我这个地址是什么指向 void 的一个指标。好，然后所以我实际用的时候我需要转型，我把它转型成那个什么，转型成 character 啊，转型成指向 double 啊，指向 float 啊，对啊，这都是转型，而且我要转型之后才能够去 dereference， 好，这没什么大问题。可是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当我在 free 的时候，为什么不把空间带进去？你看到配置的时候要指定大小，但是 free 的时候为什么不指定大小？这个东西学问就有点大了哈。来想一下啊，好，你看到这个东西呢，在 main page 提到什么事情啊？提到说呢，他在 free 的时候呢会去看指定的什么地址啊，然后呢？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呢？如果 free 的时候有指定大小，那会有什么问题呢？如果 free 的时候有指定大小的话呢，就会有个问题，因为实际上我配置机体的时候呢，是会增加一个 overhead， 这 overhead 呢，就是包含说我们前面讲的 alignment， 就是我要 align 成什么，像这个上面有提到的嘛，快速复习一下。好，比方说呢，我 align 16个 byte 啊，所以注意到呢，我在配置机体的时候呢，不管你的大小是多大，反正我会配置一个什么，配置一个地址啊，就是我配置完的地址是要对齐到啊，比方说就64位元的系统要对齐到16 byte 啊，所以导致呢，我最终有效的范围可能这样比你想象的大得多啊，这是一个。再下一个是什么呢？再下一个是说呢，因为我们配置机体的时候呢，就会有什么有考虑到这个 alignment 啊，所以往往呢就会有额外的 OK 啊，所以在后来系统怎么做呢？啊，就是直接呢在配置机体的时候呢啊，它会挪出额外的空间啊，所以你看啊，假设呢，你看这个东西啊，假设呢我今天配置完啊，是假设都会成功啊，假设配 malloc 假设一定会成功，那一定会成功之后呢，是不是会得到一个pointer 啊，这个 pointer 呢，我们就在前面动一点手脚啊，比方说记录啊，它这个最终的这个空间是多大，实际的空间多大啊？比方说你要求配置的东西是63，但是我配置64啊，那我就要去记录啊，在你的 pointer 前，我就记录什么？记录它真正确切的大小。好，那所以这个东西呢，就是这样一样，就是 overhead 啊，所以呢，我们。要先做调整，好，先去算一下我们的 overhead 多少啊，依据我们的 alignment 需求去算一下我的 overhead 是多少，好，好，然后呢，再来是什么呢？去看它小的物件，好，就是看这有没有符合小的物件的处理，好，或者大的物件的处理，好，那底下是一些流程，好，请你稍微看一下，好，好，然后呢，再来什么呢？再来是我们来看一下 free 的流程，好，所以 free 呢就要先去看嘛，先去检查那个 pointer 的地址。所以注意到哈，这东西就很有学问了啊，所以它就不是说你配置多大就一定free多大，而是考虑到这个 fragment 啊，甚至还有一些属性啊，要确保说那个东西的那个区段是有效的，是可以free的啊。然后这时候你需要回来看一下这个malloc 的这个main page 啊，你看到它有一个很有趣的状况。如果带入的数值是0的话啊，要么呢就会传回 null 啊，或者是一个什么 unique pointer 啊，然后这个 unique pointer 呢，它是可以合法的传入什么 free 的话，就是这个状况啊，所以这个是一个很有趣的状况，就是说什么呢？就是说如果你的输入是0的话呢啊，它其实不见得一定会回传 null 啊，有可能回传一个有效地址啊，一般来说是一个高位置的地址。那这个高位置的地址呢，是可以让 free 看得懂的。好，注意到这个机制，好，你可以去思考一下，为什么要允许这个空间？好，
为什么要有这样的一个状况啊？这有几点考量。第一点就是说，在某些系统来讲的话呢，它的设计来讲，不管 malloc 的数值带多少，好，一定要让它成功，好，不要有这个例外处理的状况。为什么呢？就是因为有些程式已经写死了，程式逻辑已经固定了啊。比如说有程式码就是不检查啊，不检查什么？不检查返回值啊，像这种状况啊，或者他会去检查返回值，但是一旦返回值不行的话，他会直接离开我们的所谓的所有程式啊。有些那个什么，有些人程式这样写嘛，就是 malloc 如果失败的话，他直接呼叫什么 exit 啊 ，exit 然后带入什么负一啊，那就糟糕了啊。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我们可能会去替换的嘛，我的 malloc 实作啊，反正不管，一定会带入有效的值啊。好，然后。所以第一个就是考虑到这个相容性啊。第二个是什么呢？在某些情况下，比方说某些 RTOS 的情况下，它会有这种需求，就是说，哎，它配置空间可以是零啊。然后我可以为什么它的值有可能是零呢？啊，你去想一下啊，就是你为什么要允许有零的数值呢？在某些 RTOS 呢，它会考虑到一件事，就是它要能够扩充。你就想说，我今天有个什么，有个资料结构啊，比方说，我一开始会去配置一个空间啊，所以比方说，这个空间是这么大，第一版是这么大，第二版是这个东西再加上这边来啊，那所以我要今天怎么写一个程式是它第一版跟第二版都可以通用的啊？你看到，就资料结构它有可能这么大，也可能比这边略大一点啊，是这边的大小再加上这边大小啊，那所以你可能会做一件事是什么？就是你会去检查这两个。资料结构的大小，在执行时期就是检查啊，然后检查完呢，去算什么，要配置多大的空间啊？那这个时候就很有用啦啊！如果说你可以支援这个零的话呢，就很有用啊，就说哎，我今天你就可以用一样逻辑，你在没有在不用额外判断的情况下，反正就永远去一个逻辑什么，就是叫做配置额外空间啊。所以在某些 RTOS 来讲的话呢，因为它的这个程式码可能要放很久，它不能改啊，所以有的时候我们就是用这种。技巧就是说，哎，他就回传一个，他就输入东西给零啊，那反正他永远就带一个地址，然后反正之后就把它回收掉啊。好，那所以总之呢，不管他怎么实做呢，你发现一个很重要的考量哈，事实上就是会有这个机制，就是 free 本身它不是随便 free 的，它其实在检查这个地址是不是合法啊，所以说这样啊，大家去检查是不是有效的地址啊，甚至呢还会有什么，还会有一些检。去判断说有没有做 double free， 好，那所以呢，你可以在这边来讲话呢，你可以去看到下面哈，这边还有一个很好玩的东西叫什么？叫做这个东西，好，你可以看到有一个 function 叫做这个。它是 malloc 是吧 ？malloc info， 然后这个东西注意到，这个东西是 glibc 特有，不是每个 allocator 都有哈，所以这是 glibc 特别去实做的。我们来快速看一下。好，然后在这边来讲话呢，这边有个例子啊，就是比方说你呼叫这个。那比方说你在这个底下这个程式啊，那你先建个结构体啊，这个 malloc info 啊 ，mi， 那我呼叫这个 malloc info 之后呢，啊，然后注意到啊，这边机会教育一下啊，这个涉及到一个什么，你看到这个结构体也叫 malloc info 啊，然后但是呢也有一个 function 叫做 malloc info 啊，但这不冲突嘛，因为这个我可以从这个 struct 去判断啊，这也是你为什么不应该随便。不应该滥用这个 type define、哦、如果你滥用 type define 的话呢，因为很多人会有个习惯嘛，就把 type define struct， 然后把它变成什么同名的malloc info、哦、这样子的用法、哦、那这样的话就会导致一个命名上的冲突、哦、但是如果说你没有滥用 type define 的话呢，你可以用 struct 跟这个东西去区隔、哦。好，那总之就是说在这里呢，你可以在执行时期呢去输出个报表，哦、就比方说有哪些。non-make block 啦，好，那有 free chunk 是做什么的，好，所以你可以对照刚才这边啊写的这个内容，好，去看一下它实际的行为，好，那就可以看到这个什么
执行时期的那个执行时期的这个参数啊。那知道这东西有什么用呢？啊，这用途可大了啊！你可以去干嘛？去看它现在还有多少可配置的空间啊？去决定要不要继续去操作啊。在某些情况下，比方说有些web browser 啊，因为你有可能建立到分页啦啊，server database， 基本上会去善用这种机制啊，去知道什么？知道这些机体配置器的这个什么机体配置器的使用状况。好，那接着我们来讲这个，接着我们来讲一个实际的一个案例。我们这边讲一个案例，就是一个 link list， 但是 link list 呢，它学问稍微大一点啊，它是可以支援什么？支援在这个 concurrent 环境下。好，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哈。好，这个是这样，就是说我们想要实做一个 link list， 这个 link list 是可以支援这个在 concurrent 环境下去用的啊。然后呢，它又分两种模式，一个是 lock base 啊 ，lock base 就是说我只用这个只用这个，比方说 semaphore 啊 ，mutex 啊，然后呢，我是怎样？我是用这个 mutex lock 啊，或是我用 semaphore 啊，去保护我们的共享资源啊。那 lock free 并不是说你没有完全没有 mutex lock， 而是说我使用这些 mutex lock 的时候呢，是这样，它彼此之间不会有冲突的啊。所以比方说，我今天 lock 这个资源的时候呢，啊，我可以确保说其他资源完全不会用。但是 lock base 不是啊、哦、，lock base 是说，他就说同个时间只有一个人可以通过，好像 mutex 这样，同个时间只有一个人可以通过，其他地方对不起就等啊、哦。所以 lock free 呢，它的好处在哪里？它可以降低没有必要的等待啊、哦，所以它整体来讲呢，可以大幅的降低这个等待的时间啊、哦，所以这件事对这个效能啊、哦、会有一定的帮助啊、哦。当然注意到，不是每个东西都可以实做出 lock free 啊、哦，那某些资料结构就是有机会做到 lock free 哈，某些资料结构就很难做到这个 lock free 哈，所以势必呢你要做一些演算法的一个调整啊。然后这个实作呢是参照了这一篇啊，这篇这个论文，那它其实是一份技术报告了哈，你可以参照一下。好，它就是这篇论文就跟讲说要怎么实作出一个什么。是做出一个 non-blocking 的 link list 啊，就是说在这个多执行区的情况下啊，多可能情况下呢，它可以确保说我这个它那个资料存取啊是符合预期的。好，那接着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设计啊，这边的设计呢，基本上就是它就很单纯啊，就是这边有个就 header file 跟那个 C code 啊，最难的地方不在这里啊，最难的地方就是，所以我去看了啊，就是它实际上就是说，我们看一下这个测试程式怎么写啊。好，那这边来讲话就是去建立什么，在这个建立这个指定的资料啊，然后就是我塞一些随机的那个乱数塞进去啊。然后就这新增这些啊，所以我就开始去建构了 link list 啊。然后呢，我在跑的过程中呢，我就做什么事情呢？哈，跑的过程中呢，我去做特定的参动作啊，有可能是什么？有可能是删除啊，哎，这边删除新增啊。所以你看啊，我开始建一个某个长度的 link list 啊，然后我接着干嘛呢？我接着去做特定的那个随机动作啊，所以有时候是删除，有些是新增啊。然后关键地方在哪里呢？关键地方是这里啊。我们事实上呢，建立若干个 thread 啊去做这件事啊。所以刚才可以看到那个测试程式本身是一个 thread function 啊，所以我有好几个什么，好几个执行序啊，在新增、删除、新增、删除这个 link list 啊。而且我新增、删除的那个点呢，还不见得是固定的啊。好，那所以呢，这个东西呢，可以让我们就是去测试啊，测试我们的 link list。那你要知道一个很麻烦的问题是什么？就是 link list 就会有那个新增，会有删除，好，
那像这个状况呢，其实很困难啊。然后，那你可能知道硬体来讲的话，有个东西叫 CS 啊 ，CS 不是那个冷冻珠那个 COS 啊，是 compare and swap 啊。注意到，这个是所谓的这个我们称为叫 atomic operation。Atomic operation， 就是说在处理器呢，为了要去提升啊，提升这个在多处理器处理的效能来讲的话呢，啊，所以我会实做个这样机制啊，就是说我在硬体来讲的话呢，可以去保证啊，保证呢同就是我在做一个动作比较跟做交换啊，这样的一个动作呢，它是怎么一次完成的啊？要么就是一次就完成，要么就是等到什么可以完成为止。那它不会被拆成两步，而是它是 compare swap 一步完成的，并不是一定是一个 cycle， 而是说我做这件事的时候呢，我不会被打断。就像换个角度想，就是说像你去银行存款一样，你去转账的时候是本地的地方怎样扣钱，然后远端的怎样另外一端他端的要怎样要存钱，但是你的扣钱跟存钱一定是怎样是成对的完成，不可能说对方还没有收到钱，但你的钱扣光了，然后你打死追溯不到，不可能啊！只要对方的钱没有进账，你本地算是不会到的实质上扣款啊。就是也就是说，只要对方的钱没有存进去啊，你的扣款都是暂时的，你过一段时间就回来了啊。那反过来说，你的对方只要扣款成功啊，存款成功啊，你这边扣款是怎样就生效啊？你不能说什么什么有争议啊，不行，因为对方存款已经完成了。好，那像这样的机制要能够达成呢，就是需要透过什么 CS 啊 ，compare and swap 啊，注意到，一般来说就需要硬体机制的这个协助才能够做到啊。但是呢，尴尬的地方是什么呢？就算呢你这个有这样的一个指令来讲话呢，有这样的硬体的指令 atomic operation 可以支援呢，好，如果 linked list 的这样的一个机制呢，会遇到一个 insert 跟 delete 发生的时机很接近啊，会遇到这个底下的状况，来看一下啊。就是说当我要准备插入 20, 注意到插入 20, 然后把这个10删掉，好，所以今天我想要的东西是什么，是把这个10删掉，好，加入这个 20, 好，可是麻烦的地方是什么呢，你会做到一半，好，所以做到一半的状况呢就会遇到这种状况，好，这个注意到这样的东西的基本上就不是 linked list 的，对不对，好，就 linked list 的它有这个什么，它是这个这样子，它是要明确可以知道下一个在哪里的，好，但是20的头20在哪里，二十应该设定二十在加入的时候应该要把它设定成什么，把它的这个前一个指向这边来，所以十要指向这边来，可是尴尬的地方十要删除了，所以变成说它就一个很尴尬的情况嘛，就是十要不见了，二十要加进来了，那可是这个开头跟二十竟然完全没有关联在，所以呢整件事麻烦的地方是什么呢，你看到，哦，这个东西来讲话 ，delete 在做什么事情？我今天删掉十，对吧？啊，十删掉这个，所以我要删掉的时候呢，把它的这个 head 怎么样，把它这样指向到这边来，啊，但是呢，这两个 delete 跟 insert 是这样，它是谁先完成，谁后完成是吗？这是不确定结果的哈，所以如果是 delete 先做的话，会发生什么事？比如说你的头就不对了啊，因为二十不见了嘛，对，好，好，那所以以这个例子来讲的话呢，如果它指向这边来的话，导致整个东西这一个二十就是没有意义的，好，所以这个东西呢，注意到哈，这样东西这才是我们期待的，对不对？啊，就是说这个 head 接上十，接上二十，然后二十去换掉原本这个十的位置，好，那。这个东西呢，你可以去参照一下这个什么三道上这样面讲的东西，好，然后底下讲一下这个东西为什么跟 data alignment 好，就我们今天讲这个 alignment 会有关系的哈。好，我们先来看一下这段程式码怎么写。删掉 alignment。在这个 header 的设计呢，其实异常的单纯。你看到每一个节点呢，其实写的这样啊 ，node 底线 t 啊，就可以知道它是什么 type 地方来的。好，所以你看来讲话呢，我就是什么，我就有一个 data， 好，注意到哈，这边一个 data， 好，注意到它一个 int ptr 底线 t， 好，当然你也知道这是 type 地方来的，好，所以我这边指定一个 data， 好，然后呢标一个什么，标一个像 linked list， 就是 linked list 的标一个下一个，好，所以你从这边来讲啊，看数字是什么，
这是一个单一的节点，好，就单一，就是单向的那个 list。好，那整件事有趣的地方是什么？是这个，好，就是这个 data。好，这个 data 到底在搞什么鬼？好，就是这个你以前会以为说，哎 ，data 是写一个什么 int 就好，为什么？但是它是什么？是 int ptr。所以这个东西大有学问啊，哈，这个东西到底在搞什么鬼啊？你会觉得很奇怪啊。然后，而且更酷的地方是什么？这件事跟 alignment 还有点关系啊。好，然后呢，看一下这个描述啊，就这个啊，就是刷球也好呢 ，union 也好啊，它的这个它的 align 本身呢啊，是跟什么？跟那个实作有关啊。所以像前面我有举到一个。举到前面有举这个例子嘛，对不对？你可以去比较啊，像这个有 pack 的跟没有 pack， 然后透过这个编译器自己去做 alignment 啊，你可以去比较它的差异。但注意到这件事呢，它怎么去 align 啊？这个就不管 structure 也好 ，union 怎么去 align 啊，这个东西怎么跟实作本身有关啊？然后如果说呢，你今天是一个结构体的话呢，啊，来看一下啊，这个结构体的在这里。就是你可能呢，什么？你可能会有一些什么？会有一些额外的这个 padding 啊、哦。然后再来是说，我刚才那段程式码呢，你会注意到一个很有趣的地方，这个啊、哦、，int ptr 底线 t 啊、哦，所以你会好奇这个东西在干嘛呢？啊、哦，这东西是有学问的啊。这东西呢，注意到呢，它是一个什么东西呢？它本质上它是一个 integer type 啊、哦，所以注意到它最终存的东西一定是一个数值啊、哦，一个整数数值，但是它的意思是什么呢？它去保存一个物件指标、哦、所以你要知道一个议题是什么，就是 INTPTR 底线 T 呢，是这个东西好玩的地方是什么呢？它一定可以保存一个指标、哦、好，那你可以去查、哦、它的，比方说你的电脑架构如果是64位元的话呢，它的这个定义就是这样、哦、Long integer、哦、所以它是照 LP64 的话，它就是对应到64个 bits 好的大小，好，但这要看什么？这要看说你的硬体架构啦，还包括说你的 ABI 啦，包括说你的作业系统的那个规范啊，去看啊。那这边来讲的话，我们先把它当做64个 bits。好，那下一个问题来，下一个问题呢就很有趣了哈，然后再去看。好，那在S8664 的这个 ABI 里面有特别去规范，好，所以你看到这个东西哈，就是它有去定义哈，定义它那个的大小啊。好，然后所以整件事的好玩的地方在哪里呢？整件事的好玩的地方是啊，忘记讲，刚才是什么 long int 啊，所以来看一下 long int long int 啊，在这里啊，就是。它的大小是在这里，然后接着呢来看一个很有趣的状况，很有趣的状况就是刚才那段程式码，这个程式码呢会遇到一个很有趣的议题，就是什么呢？就是因为呢，因为我们这个 data 它其实存的东西是什么？它存的东西就是一个指标，但是呢这个指标呢来讲话，我们有一个小技巧，就是在这个定值的，在我们定值的那个范围内不会遇到什么最后一个 bit 被使用的状况，好，所以你看到这个很好玩的，我们这边有个偷吃步的方法，就是什么呢？把最后一个 bit 当做这个什么，当做这个节点要不要被删除的那个什么的 mark， 所以注意到呢，我们在这边呢其实用了一个什么，一个我们称为叫 micro optimization， 就是一个微小的一个最佳化，但这个微小最佳化很有用，为什么？因为你看如果说你这个一个节点去标一个什么，标一个 INT 也好啦，或者标一个 CHAR 去表示它的这个什么，表示这个它这个，你看哦，你在这边里面只要多加一个成员，哪怕只占一个 byte， 你 是要额外的嘛去 align， 对，好，但是好玩的地方是什么呢？好玩的是如果你抽到尾呢？去标注那些前面的 atomic operation 是透过什么 data 里面去标的话，那因为最后一个 bit 是不会去用的，所以我们就可以善用这个好处，对不对？所以你可以知道一件事是什么，这是一个技巧，这个技巧就在说你要怎么去实作，
所以你看哦，我们在这个西语言的程式计会遇到一些有趣的状况，就是你又要效能好啊，又要能够把演算法转换成有效的程式码啊，所以你其实要付出的代价其实还蛮多的哈。那更麻烦的地方是什么呢？因为你现在看到程式码绝大多数都不是对吧？从无到有去写对不对？不是凭空产生出来对吧？都是这样，都是很可能都是拿既有的这个程式去改善的哈。那所以你无可避免的来讲的话，你要了解非常多的一个议题啊，去参照哈。好，那最后我们跟大家讨论一下这个东西，叫做 align alloc。Align alloc 呢，它是这个 CEE 啊 ，CE 里面去做出来的啊，就是去规范哈。那事实上它有好几个家族哈，它包括说这个 Posix Posix Main Align 啊，那这个刚刚有提到啊 ，Posix Main Align 的话是什么？它是这个 Posix 的标准啊。然后注意到呢，这几个东西呢。它的写法有点不一样，好，先来看这个 align alloc， 好 ，align alloc 的话呢，它是什么？它是大小以外呢，它又标什么？你 align 的那个什么是对哪一种大小做 align， 好，然后呢，再来是 posix main align 的话呢，它是 alignment size， 还再像什么 main ptr， 好，所以注意到呢，这个东西来讲的话呢，它其实有截然不同的这个考量，然后再来是什么呢？再来，我们来看一下标准啊。这个 main align 呢，啊，其实相对早就出现了啊。前面有提到这个上的那个上 OS 啊，然后呢，这个其他有这个东西哈。好，然后 Posix main align 呢，它是什么？它是 Posix 的标准啊，所以大家看到在 Posix 2001、Posix 2008啊，基本上都是指定的啊。然后 align Alloc 是怎样呢？是在这个 CEE 的那个标准去指定的，好，然后在很多实作来讲的话呢，会把这两个啊，就注意到哈，在很多实作会把这两个啊，就是用透过 macro 啊，或者透过类似的方式啊，去用 inline function 啊，或者用那个 macro 去实作出来啊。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它的用法。好，现在看这个 Posix main align 啊 ，Posix main align 啊，记住啊 ，Posix main align 的参数啊是三个的哈，就是 align alloc 是两个参数啊，然后 Posix main align 是三个参数啊，看一下这个东西啊。好，所以呢，它就指定你要配置的大小啊，然后呢会把最重的结果放在这个 main ptr 啊，注意到哈，这个要有个 difference。为什么呢？因为它上面用到什么指标的指标啊，记得哈，这边输入的东西是指标的指标。那如果说你只输入指标的话，会有什么问题呢？啊，会有问题是什么？就是你可以回想一下那个在你所不知道西语言的指标篇啊，其实有讲到这个指标的指标的用法啊，就主要就是因为如果你没有你只用一个指标的话呢。那会遇到一个就是修改是副本的问题哈。好，那可以注意到一件事，就是说 Posix main align 它是什么？它是配置给定的 size 啊，然后呢把它放到这个dereference main ptr 里面啊，然后呢再来是什么？再来是它会去指定什么？它是这个 alignment 的大小嘛，它必须什么是2的 n 次方，这边有几点哈， 2 的 n 次方，好，然后 main align， 好，注意到哈，这个 main align 呢以前存在过，但是后来被舍弃掉了，所以你可以去管它。然后这个 align alloc 是什么？是 CEE 的这个规范啊，是一个规范啊，然后这个，所以它的那个这里啊，它有一个这边有个注意到这边有指到这个条件啊，就是说什么，它的 size 呢应该什么是 alignment 的什么的倍数啊，注意到这个东西啊，所以如果呢你的输入本身呢
他没有照这个规则的话呢，怎样会导致有可能导致错误的情况啊、哦？所以这是在那个 CE 跟那个 PASS 标准的一些差异哈、哦。好，那你接着你可以在这个 GitHub 上哈、哦、去搜寻，用程式码搜寻去找什么？去找这个 PASS manual line 啊、哦、还有这个align alloc 的那个什么的那个用法好。哦那注意到过程中呢，在这个它会有一些返回值啊、哦，就是你注意看这个东西啊、哦，再重新看一次哈、哦，就是 parties main align 啊、哦，它会有返回值啊、哦，然后 alloc 就是 align alloc 来讲话呢，也会有返回值，但是它返回值是地址或是 node 之类的哈、哦，然后所以注意到呢，这边讲的返回值呢是针对谁的？是针对这个 parties main align。Main align 啊、哦，他会回报这些问题啊、哦，比方说 TT 不够啊、哦，然后或者什么，或者是这个 invalid 啊、哦，注意到啊，这个东西是这个解读是这样啊、哦，就是一表示什么？表示 error 啊、哦，就是各式各样的错误啊、哦，然后这个 invalid 是表示什么 ？invalid 就是无效的啊、哦，那同理呢，这个东西是什么 ？no memory 啊、哦，你可以把这两个错误记起来啊、哦，在很多这个机体的管理就会遇到这种问题啊，就是跟你讲说，这个要么就是什么输入数字不对啊，要么就是什么机体是无效的。好，那所以呢，我希望呢大家去想啊，就是说我们在这个机体管理哈，其实比想象中的复杂蛮多的哈。所以接下来我会在后续的这个你所不知道的系列里面呢，去把我会希望把这个机体管理然后把它独立出来，好吧？就是机体配置的地方把它独立出来，然后再更专注拿一些案例去讲这个你怎么去配置机体啦、啊、你怎么去做 alignment 啊，以及它的这种对效能啊行为上的一个的那种冲击啊。那除了这以外的话，我们也会持续去改善这个在什么，就是在这个我们有个系列叫做现代处理器设计啊，那就也会去做这个相关的这些cache 啊，还有一些Memory Hierarchy 啊，相关的这个议题的探讨。好，那我们就到这里。